年前，姥姥打电话给我，问我今年过年去哪儿。我不想直接拒绝，便顾左右而言他。他只得直接，大闺女，姥姥岁数大了，也许明年就没了。你今年能回来看看姥姥吗？也许这就是最后一次见姥姥。我顿住，他举着电话等，想了好半天，我吐了一个字，好。我不知道姥姥为何要我回去。爸爸妈妈弟弟车祸身亡后，我按部就班处理了他们的后事，一滴眼泪都没掉，默默地走完全程。舅妈一边搀扶着姥姥，一边大哭，看起来很伤心。姥姥没哭，但医生牙扣都好的她掉了3颗，大夫说急火导致的，是真的上火。我没伤心也没上火。姥姥捶打我，你这丫头怎么不哭？那是你爸妈你弟弟，是你最亲的人啊。我最亲的人吗？我没反应过来，脑子浮现的是那年的场景。大一暑假，我从学校回来，推开房门，见到的是妈妈抱着她40岁得来的弟弟狂亲。我站在门口，迷茫10几分钟。我妈原来会亲孩子吗？从小到大，我妈没抱过我，更没亲过我。8岁的时候，我看到同村的王霞妈妈，一把搂过她，吧唧亲了一口。王霞害羞地挣开，妈，我都多大了？我看呆了。我问王霞妈妈，当妈的都会亲自己的孩子吗？王霞妈笑，当然啊，就是她不像小时候，我怎么亲都行，亲多少都行。现在我得找机会，才能偷着亲到一口。王霞说，妈，我哪有不让你亲，你别当着我同学面乱说呀。王霞妈摸了摸她的头，那你就好好让我亲。王霞红了脸，我看得愣愣的。我说，我妈从未亲过我。王霞妈一怔，她说，你妈可能像古代的妈妈，感情内敛，不像我一样外露。我赶忙点了点头，我妈可能就是这样，她不知道要亲孩子，她不会像您这样。对对对，王霞附和，但我捕捉到了她眼里的紧张和担忧，担忧我陷入不被妈妈所爱的疑惑中。我没有陷入，我接受了自己的说辞，我妈爱我，但她不会像王霞妈妈那样爱我。可事实上，我妈会爱。对着我弟弟，我妈脸上的幸福耀漾出来。我轻轻唤了声妈，我弟弟听见了，扭头看我，对上我的眼，立刻把头扭开。他不与我对视。我妈没察觉到他的举动，一个劲地亲小崽子的小脚丫，小崽子左闪右躲。我妈追得不亦乐乎。我攥紧了手心，告诉自己，我妈并不需要我，她有我弟弟就够了，我就不破坏她的幸福了。一声不吭，拿着行李返回了学校。从那之后，我再没回过家，我妈也没有找过我。我爸给我打过电话，一次我说学习忙，他说知道了便挂了。在那之后，家里的消息都靠同村的王维传递。王维是王霞的哥哥。王维给我说，你妈在全村夸你，说你可懂事了，知道弟弟还小，上了大2就不和他们要钱，自己打工养自己呢。村里人都很羡慕他，说他不仅中年得子，还给这个宝贝儿子生了个靠山。这有个大学生姐姐，一生吃穿不愁啊。我妈的脸笑开了花。王维学得很像，就好像我妈在眼前和我说的一样。王维说，你妈很以你为骄傲。我问他，你大学是你自己赚的，还是你家供你？王维红了脸，真是不好意思。我不如你，我上大学还要从家里拿钱，而你从大2开始就自己供自己，真的很厉害。厉害吗？我爸妈都很能赚钱，一个在村里开小卖店，一个在村里当妇女主任，兼职全乡的赤脚医生，专门接生。他们1年的收入顶得上王维家3年。我步履匆匆赶向校外，奔向我工作的地方。我有2年没回家了，爸妈从未让我回去。当他们的死讯传来，我的感觉真不是最亲的人离我而去，而是恍惚。我哭不出来。爸妈去后，舅舅带着舅妈，大伯带着大娘找来，说我家的财产得平分，我奶奶姥姥都有份。大伯拿走了存折，说是给奶奶。舅舅说他得给姥姥养老，房子便归他。那我呢？平分？我分什么？大伯塞给我500块钱，舅妈也塞给我500块钱。我攥着1000块钱，茫然间被他们推出了家门。奶奶瘫着，没来到分家现场。我觉得不对，求助地看向姥姥。姥姥转了头，眼泪噼里啪啦地往下掉。我只得走了。出村时碰到王维他妈，他问怎么处置的。我说大伯和舅妈各给了我500块。王婶痛骂，黑良心啊，造孽啊！你爸妈刚盖的7间大砖房，而且宅基地怎么也得值5万啊！你爸妈的存款也不少啊！他们这是欺负孤女啊！你去找村长评理，不能让他们这么欺负人。我挣开了他热情的手，淡淡的说，要养奶奶和姥姥。王婶愣住，明白了我的意思。他讪讪地说，就算给你奶奶姥姥，也不能用这么少的钱把你打发了呀。你奶奶姥姥身体不好，还能活几年？他们这是把你爸妈的钱往自己兜里昧呀，这是昧良心啊！脑子嗡嗡响，我不想听，我只想离开。王婶在后面喊，这孩子怎么都知道为自己争个公道呢？公道！爸妈出事前10天，爸爸给我打过1个电话，他一共给我打过2个电话，这是第2次，也是最后一次。他嘱咐我万事靠自己。
他年纪大了，身体也不好，他和我妈挣的钱要养2家老人，还要养我弟弟，他不会麻烦我，让我也别惦记他的钱。我说知道了。所以大伯和舅妈拿走爸妈的钱和房子，我并没有觉得不对，因为爸爸早就告诉了我，他与我妈的资产与我无关，本来就是要给奶奶姥姥和弟弟花，弟弟不在了，自然都是奶奶和姥姥的。我回到学校后并没有多伤心，稍作休息后就开始备课，我还有自己要养。如今数年过去，我已参加工作，期间姥姥从未联系过我，忽然让我回去过年，是为了什么呢？我本想拒绝，但想到有些事也该了结，便答应了下来。王维知道我要回去，约我一块儿。我正和周南一块吃火锅，见我脸色不好，问我怎么了。我说王维约我同行，他脸露嫌恶，这怎么还没放弃？这人脸皮真厚。王维比我高一届，复习1年，与我一同考上这所大学。上了大学后，他常来找我，夸我学了最好的专业。他说学医是越老越吃香，你真让人崇拜。我问他，既然这样，当初你为何不选？他尬着解释，我怕血。谁不怕呢？小时候啃甜杆，把手拉出血，我差点吓死过去。可是看这个村无论谁家里要生孩子，赶着马车来求妈妈的那种尊重，以及接生后他在台历上记上200元，爸爸在旁边脸上的那种欣喜崇拜，我就知道学医是大本事。我努力克服自己怕血怕伤怕死，因为比起这些，我更怕被瞧不起。就像王婶在家里干了那么多活，可依然换不来王叔的尊重。她每次回娘家，哪怕只拿了1只鸡，都会换来王叔的一顿骂，骂她不挣钱，还成天往出搭钱。而我妈回去我姥姥那儿，都把我家米面油搬空。我爸都说没事，咱们有钱，咱们再买。我看到的不是我爸对我妈好，王叔对王婶不好，我看到的是我妈自己能挣钱。王威说我那么小心眼就这么多，不像他傻，他报的专业是思想政治教育，他说他不懂，只觉看到政治就是当官。我不置可否。周南说你天生聪慧，这是你这辈子最大的本钱。我夹了几块鱼肉给他，感谢他夸我。王威不止一次对我说学医好，大3的时候还找我要医学科普书，说他爸妈都有了毛病，让我给找点，他会感激不尽。我拒绝了，科普书需要自己去买，我没有时间帮他挑选，也没钱。他惊讶，你不能和你老师要吗？我看孙老师待你很好，像对亲闺女似的。心口一致。我反问他，孙老师待我好，我都会回报。而从孙老师那要书给的是你爸妈，受益的不是我，那欠他的情是你爸妈还是你来还？王威恼了，夏青青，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咱俩这交情，你就不能帮我一下？我再问他，咱俩啥交情？王维说不出话来。我知道他在追我，可我答应了吗？没有，他约我10次，我1次都不去，只有恰巧碰上时会听他叨叨老家的事。其实我不想听的，但他说的多，偶尔也会夹杂我想听的，便忍了下来。但他却会错意，以为我其实对他是有意思的，只是害羞。周南撇嘴，约你不是去食堂就是去操场，连场电影都舍不得约你看的人，他哪来的脸？我倒是不生气，他只是同学，恰巧一个村的，还好你拎得清，但王维拎不清。毕业时听说我放弃去医院的工作，选择留校，他还特意来找我谈话，让我认识到医院的资源。我说留校是我自己的选择。他说我不明白，学校就是清水衙门，家里有点事办事都求不到人。办事我就一个人，自给自足，有什么事需要求人去办？生病不得求人。我一个学医的，首要学会的就是让自己免于得病或者少得病。他急了，他说你怎么这么顽固不化？父母年纪大了，身体不好，亲戚朋友都可能有个病有个灾，医院里有人不是方便吗？别说村里，县里的那些同学也可能求到头上，这都是资源，都能帮助到我。我转身就走，他扯住我，你一点都不为我着想。我用极冷的声音说，你可真为我着想。他愣住。周南那时恨不得去打王维，我拦住了他，不过是他的一厢情愿，一腔妄想。工作后他给我发信息，我只看不回，打电话我从不接，只见过1次，还闹得不欢而散。周南问我为何不拉黑他，我说他在我们学校读研究生。那又怎样？村里的消息还能传过来？村里就你那大伯，你那舅妈？我低下头，专心挑鱼刺。我还是和王维同行了。买票前，他来到我办公室找我，恰巧孙老师在，他说是约我一块儿。孙老师马上说要得，春节路上小偷多得很，有个伴，小偷想偷也得先衡量一下。我说好。一路上我不与他说话，上了车我还是无言。他找话，他说夏青青，当时你选择留校是对的。我皱眉，怎么又提这个？见我不喜，他马上说今年学校引进人才，盖了一批房子分给人才，顺便也给几个没房的老师盖了一居室。我看了公示名单，有你。哦，我应了一下。
是我学院书记，见我们每个月拿出1/3的收入租房，实在不忍，在引进人才政策征求意见时，据理力争，给我们几个没房的新老师各争取到了1居室。那年学校扩招，招聘时增加了几个辅导员名额，留给本校生。老师是人才，辅导员不是，但辅导员都是给我们学院招的，书记给我们争取。我们感谢书记。书记说，你们每天差不多都住到学校给学生提供服务，那学校为什么不能给你们解决住房问题？那几个老师特别感谢我，无论家长闹事还是学生闹事，他们都第一时间站出来帮我。因为那阵子加班，他们是不愿意，下班就走，是我劝的他们加班。因为刘老师提醒过我，有几个学生有自杀倾向，心理中心正在研究。我自学过一点心理，我拉着他们留校加班，时刻看着这群新生，重点关注那几个明显情绪低落的，找他们聊天，了解他们的烦恼。果然被我们找到了根源。但报给书记后，书记特别高兴，他说这可是救了咱们学院呢。我们特别自豪，真切体会到了职业的成就感。其中一个说，谁敢看不起我们辅导员？我们也是救死扶伤的英雄。很多学院任课老师看我们的眼神都变了，从原来的漠视到赞赏。书记更是给我们申请了房子，虽然是1居室，但对我们来说比金碧辉煌的皇宫都要好，是我们人生第一个靠自己挣来的窝。想到这里，我扬起嘴角。王伟也跟着笑，他说，夏青青，你有主意，也有运气。不过话锋一转，他又开指点江山，回村后别说你分了房子的事，若被知道，你面临的局面不外乎2种情况，一种是嫉妒你一个孤女没人帮助，却找了个好工作，还分到了房子，不知道会做出什么事情来，而你没人护着；一种是想方设法占到你的便宜，占不到也要扒下你几层皮的。无论哪一种，都够你受的。我本想反驳，转念一想，他说的是对的，而我本就没有炫耀的欲望，于是我点了点头，说了一句谢谢提醒。见我态度好，他眼里马上升了温度。我闭眼假寐。快要到站时，他喊我去厕所，等我回来，他打开了话匣子。他说，我觉得有必要提前让你知道，你舅妈待你姥姥并不好，以赡养我姥姥的名义拿到我家房子后，舅妈对姥姥好了一段时间，可没过2年，舅妈就开始对姥姥摔摔打打。她对村里的姐妹哭诉，明明那时她走路喘气都费劲，还有高血压。本以为是占个便宜，谁知道他这么能活，过1年不死，又过1年还是不死。这都又要过年了，他还能吃下一大碗饭。我可算知道什么叫老不死的了。舅妈不想要姥姥了，让舅舅撵姥姥走。一向听话的舅舅却发了脾气，我妹死了，你让我妈找谁去？舅妈说，你不是还有一个姐，况且你妹死了，她姑娘不是还活着吗？给她姑娘送去。舅妈不敢说给我大姨送去，因为当年大姨出嫁的时候，姥姥也有30亩田，还有一大片果园，果园比较赚钱。大姨想要从姥姥那借点钱，结婚后也包个果园。舅妈笑盈盈地挽着姥姥的胳膊说，我们给咱爸妈养老，他俩的一切都是我们的。我妈看了难受，说我大姨是借。舅妈呛我妈，哪里有你？若他赔钱还不上，你来还吗？我妈被噎住，她还没结婚，手上也没钱。她看我姥姥姥爷，我大姨也看我姥姥姥爷。姥爷不说话，一个劲叹气；姥姥也不说话，一个劲抹眼泪。我妈拽她的袖口，她大哭道，都说女儿是母亲的小棉袄，你们2个哪里为我着想了，都想让我为难啊。我和你爸将来是要靠儿子养老，你们惦记我的东西干什么？你们能养我们老吗？我妈立刻说她能。我姥爷过来踢了我妈一脚，还你能？你知不知道，就你花我钱最多，你养我老？你先把我供你念书的钱还了吧。我妈立刻闭嘴。她的工作还没落到实处。姥爷又狠狠瞪了大姨一眼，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你还想借我钱？你自己都过不好，还养我老？靠嘴吹吗？靠画饼吗？大姨冷了心，带着新婚丈夫搬离了我们村，去了外省。临走的时候放话，姥姥姥爷死也不要找他们。我妈和我爸说这些的时候，哭着说，我姐怎么这么狠心，爹妈到底养了她一回，怎么就真的狠心，一点信都没有。我爸说了句公道话，大姐10岁就下地干活，果园可以说是她一手弄起来的，村里谁家不知道不羡慕。这些年她是帮着爸妈养活一大家子，借点钱都不给，换谁不伤心呢？我妈立刻灭火。但姥爷死的时候，我妈还是辗转给大姨打电话，大姨一听就扣了。我妈又打，哭着嚎着说，那是咱爹，再有不是他也是咱爹，他走了你就不能回来送他一程？我大姨说，我听说了，我年轻的时候爹压榨我，这些年压榨你，你愿意送他你送，但你凭什么强迫我？我妈哽住。我大姨挂了电话。我舅舅和舅妈披麻戴孝，舅妈哭天喊地，到处说老爷子走了，这个家可怎么办呢？我姥姥欣慰地说，到底是儿子。我妈愧疚，替我大姨出了2000块钱。王维说，听说你姥爷丧葬棺材加上宴席一共花了1000多点，你舅舅和舅妈一分没花，但全村都说你舅妈作为儿媳妇那是真孝顺，哭妈都不一定哭成她那样，她只是哭个公公。现在你姥姥没有油水可榨了，就鼓动你姥姥让你回来。
是要你出赡养费呢。其实我们都知道，你舅妈压根就没对你姥姥姥爷尽过孝。我看了她一眼，她倒是看得明白。我妈活着的时候，姥姥姥爷有啥事都是我妈出头，姥爷走后，基本上都是我妈去照顾我姥姥，所以舅妈才不觉得养老人有多难。她只需表演一下，不用出力就能捞了好处。我妈走了，她用姥姥的名义占了我家的房，她的算盘是我老活个1年半载就会死。她既能抢来好处，又能博一个孝顺的名声，但她没料到我姥姥不配合她的剧本，虽然一身毛病，但依然活着。她觉得亏了。王维说，你舅妈先是托人给你大姨送信，你大姨给她寄回来一张驴的脸皮，把她吓坏了。她意识到这辈子能欺负的只有你妈，你妈欺负不到了，可以欺负你。她让你姥姥给你打电话，你还真回来了，你就和她吵了一架，让她不能没了良心。你舅妈满村哭嚎，说你良心太黑，知道姥姥是个累赘，故意设套，把老人扔给他们。老人迟迟不死，拖累得他们苦不堪言，还让他们坏了名声。你舅妈放话，你不把你姥姥带走，她就离婚。现在村里小伙子娶媳妇都难，大家都劝我舅舅给他道歉。舅舅骑在墙头上，上不了下不去，精气神快没了。王维说完，小心翼翼地问，这是你怎么想的？你可得清醒一点。我抬了眼皮，你在挑拨？王维再未多话。姥姥见到我，眼泪汪汪，拉着我的手不放。我家的7间房，舅舅舅妈睡中间的一间，姥姥在左边的一间，靠山，冬天特别冷。我瞥了一眼，提着行李去了姥姥的房间。姥姥个子小，老了之后又缩了一些。我低头看她，她抬头看我，不错眼珠的看。直到我在炕上坐下，与她面对面，她才收了紧密的视线，温声说，大闺女，你变老了。过年我26，那年离开的时候才21。姥姥说，都这么多年了呀。姥姥是真的老了，5年不见，她的头发已经找不到一丝黑的，脸上布满了沟壑。她说，你成家了没？我摇摇头。她说，有对象没？我摇摇头。她说，你妈要是活着，早给你张罗起来了。哎，你妈要是活着多好啊，有人管你，也有人管我。我这一把年纪，也不知道为啥还不死。大闺女啊，你说姥姥怎么还不死啊？我这活一天就是遭一天罪啊。我是真恨不得一口气上不来，赶紧死了，去找你妈。你妈在，我不会受苦啊。说着说着，她就哭了。我递给她纸巾，低声对她说道，舅舅对你不孝嘛，若他不孝，你可以去告他，我可以帮你请律师。姥姥顿住，即使不擦，眼泪也下不来了。好半天她才说，你舅舅他是孝顺的，就是你舅妈是个混球，不怨你舅舅，是姥姥命不好，没给他找一个好媳妇，让他一辈子抬不起头，连累我自己也受苦。那可以让舅舅离婚。姥姥再不说话，她看着我，满眼的疑惑。当天我没吃晚饭，拿了一块糕点一吃，洗洗就睡了。第二天吃早饭时，舅舅舅妈都过来了，馒头就是咸菜和一碗稀饭。舅妈说，现在快过年了，啥啥都贵，肉买不起，青菜也买不起，我大老远回来也只能让我吃咸菜。谁让你舅舅没本事呢？我什么都没说，当着舅舅的面把早就准备的红包递给了舅妈。我说，舅妈，这3000块钱是我过年期间的伙食费，从回来到我离开，预计10天。舅妈欢天喜地地接了过去。中午饭时，舅妈炖的酸菜粉条里有了肉，虽然只有几块，但味道立刻香了很多。我都夹给了姥姥。姥姥一边抹眼泪，一边说，这也就是你回来了，我才吃到了肉。大闺女，姥姥没出息，想每顿都能吃到肉。你要是走了，我可怎么办？她可怜巴巴地看着我，舅舅舅妈也看我。舅舅的眼神里有愧疚，还有期盼。他不是不想养姥姥，但他做不了主，摊上这么个混不吝的媳妇，是一点招没有，一直夹在中间受气。如果我能接手，他就解脱了。舅妈说，看这老太太说的，我也想给你顿顿吃肉，可你儿子挣不来钱呢。她笑嘻嘻地看我，青青，你姥姥成天念叨你，要是能在你身边，她能多活不少年。我转头问姥姥，你还想活很多年？你不是说想我妈了吗？我妈在下面可是等你好几年了。姥姥一下子噎住，顺了好几口水才把肉咽了下去。舅舅摔了筷子，你这孩子说了什么话？我看了他一眼，实话，然后放下筷子走了出去，留下他们3人大眼瞪小眼。我家在村东头，我往西走，没走多远就遇到了小景。小景也是我同学，从小学一直到高中。他看到我很高兴，问我舅舅舅妈对我咋样。我说就那样，我从不期待他们会对我好。他们自己有2个孩子，偏疼儿子，儿子学习很差，忽视女儿，女儿却学习好。他对他儿子很好，对他女儿也一般，唯独一次关心女儿，是女儿高考后，他给我打了一个电话。他说，青青，琴琴喜欢你的大学，也想去你的大学念书。舅妈这辈子没求过人，豁出老脸求你，你给找人帮忙把琴琴办进你们学校，舅妈感谢你一辈子。
秦秦高考分470，我们学校当年最低录取分数线590。我实在想不通，他是喝了多少酒才能神志不清，打来这样一个电话。我想拒绝，他先挂了，说让我赶紧找人去，一会儿再给我打过来。王威就在我旁边，他建议我委婉拒绝，一是说你一个辅导员没那么大能量，就是你们校长也不一定能办成，让他知道你不是不办，是能量有限；二是和他讲讲现在大学招生的形式都是很公平公正的，就是按照分数录取。秦秦若想考你们学校，可以考虑复习，再战一次。他知道了这些实际困难，自然就能理解你的难处。我没采纳他的建议，等舅妈再打过来。我当着他的面对我舅妈实话实说，我办不了，他分数不够。他立刻在那头滋哇乱叫，说我不上心，不把他女儿的事当事。亲戚一回，居然这么冷血旁观，不帮忙。我挂了电话，王维立刻对我冷了脸。他说你连对自己的亲人都没有一点耐心，还能指望你对他人怎样？我反问他，什么他人？我的生活里哪来的他人？一下子把王维噎住，他甩袖子就走。周南给我分析，王维是希望通过我对我舅妈多些忍让，将来就能对他父母多些忍让，但他那是自己臆想，想屁呢。我没往心里去。他赶上我舅妈给我打电话，不过也是偶遇。我讨厌偶遇。我问小景说，你忙你的，我就是转转，不用管我。小景不肯走，他一直找话，问我工作的事，也说高中的事。路上遇到不少熟人，他们看见我和小景走在一起，都捂着嘴偷笑。小景问我，你知道他们在想我们什么吗？我瞥了他一眼，他眼里有兴奋的光亮。我说，他们并不知道我脑子里在想什么，所以他们想什么都是妄想。小景一怔，随后哈哈大笑，到底是我们班的才女呀，看这话说的太有哲学味了。我没有停下脚步，小景善笑着离开，走到西头，看了一眼村西的烟火，转头往回走，遇到了王维，他邀请我去他家坐坐，我拒绝了。王维忽地恼了，他在我后面喊，夏青青，你不就是分到了城里的一个一居室，就看不起农村的房子，坐一下都不愿意？我给你说，夏青青，做人不能忘本。我觉得他脑子有包，加快了脚步。到家之后，舅妈对我的态度天翻地覆。她说，青青，你才多大呀，都有自己的房子了。天哪，你可太有出息了。刚刚村长打电话过来，拜托我当媒人，给你介绍个对象，也是大学生，就在你们学校附近的一家公司上班。我心里咯噔一下，王维报复了我，他把我卖了。他妈是有名的快嘴，有肺病，走一会路就要停下来喘气，传八卦一口气都不带停的。姥姥拉过我的手，满眼期望，青青，你的房子多大？我抽出了手，开始收拾行李。舅妈慌了，她挡在我面前，青青，我已经答应村长了，你不能走，要走也得相完亲。我冷不冷声，你挡得住我？舅妈被我吓了一跳，转而打开门，坐在门口嚎啕大哭，你这孩子，说什么我挡得住你？当年连你妈留你都留不住，谁能挡得住你？我好心给你介绍对象，你连句谢谢都没有，你把我当舅妈了吗？你怎能看得上我呀？你有了工作又有了房，看不上我们这些穷亲戚，你怎么能看得上我呀？你连你妈都看不上啊？你爹妈死的时候，你那脸冷得像冰，连滴眼泪都没掉，你没有心啊！不一会儿，围上了很多人，都对我指指点点。我把箱子装好，拉着就往外走。姥姥在后面扯住我不放，我把她的手往外推，她拉着不放，僵持不下。闹什么？吵什么？村长来了，带着一个高大的年轻人。村长径直走到我面前，青青，是因为我给你介绍对象，你才生气要走，连年都不过了。我拉着箱子，静静地看着他。他指着身边的年轻人说，你是不是以为我给你介绍的是咱们村里没念过书的外出打工的？不是啊，青青，你看看，这是我媳妇的外甥，也是大学生，还是北大的。他随父母回老家过年，提起工作地点与你学校很近，我就来了一嘴，说给你舅妈，你舅妈也是好心。他说你都26了，还没有谈过对象，就是因为没有妈管。他这个舅妈怎么能不管？村长看着我，语带恳求，青青，你高低过了年才能走，否则你舅妈的脸，你姥姥的脸，还有我这张脸都没处搁。见我面色太冷，那个年轻人走到我身旁，诚恳道歉，我叫邹文，对不起，事情因我而起。若我能及时劝住姨父，不让他给你舅妈打这个电话，就不会唐突了你。他长得高大斯文，彬彬有礼。他向我伸手，能认识一下吗？不是相亲，而是朋友的身份。我迟疑了下，伸出了手。舅妈立刻欢天喜地的烧水炒瓜子。村长拉着我姥姥聊天，我和邹文坐在桌子两头。邹文善谈，他是北大本科，毕业后与师兄一起来到我所在的城市创业，合伙开了个公司。他与我同年。他说了很多，我只听不语。最后他喝了一口茶，自嘲道，第一次推销自己没成功。我忍不住笑了一下，我现在不想找对象。为何？缘分没到。哦。邹文很失落，但他还是礼貌告辞，拉着村长就要走。
村长本来挺遗憾的，但想到我给了他面子，留了下来，面上又高兴起来。舅妈在我们附近走来走去，邹文的话他旁听了全。一看邹文与我没戏，他即刻拉过邹文说：“小伙子，我看明白了，你和青青没缘分，可你真得婶子眼缘，我再给你介绍一个好的，保证比青青好。”邹文对舅妈一笑：“谢谢婶子，我这次回来只是陪父母过年，其实并没打算找对象，只是话赶话，见了青青。”话虽这么说，眼睛却飘向我。舅妈像听不懂一样：“你这孩子咋听不懂呢？我真能给你找个比青青好的，你等着，再过3天就回来了。”不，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他急火火去拿手机。村长带着邹文走了。舅妈日日去村长家。姥姥说她要把琴琴介绍给邹文。她小心翼翼地问我：“青青，邹文看起来挺不错的，你真不接触一下？”我摇头。姥姥很不理解。我不再多解释。琴琴比我小了5岁，在我们省上一个2本院校。她长得没我好，但可爱娇俏，笑起来眉眼弯弯。舅妈催她赶紧回来。她很听话。第2天一早便赶了回来。回来当晚，舅妈就带着琴琴去了村长家。可相亲并不顺利。三婶来八卦，她是小景妈。她说琴琴那小姑娘嘴巴可甜了，话也说得好听，可姓邹那小伙子连眼皮都没抬一下。三婶用余光扫我，听人说那小伙子其实看中了青青。我在帮姥姥剥花生，毫无反应。姥姥说琴琴他妈当年和琴琴爸相亲，第一面也没成，后来还不是结婚了。人要是有缘分，早晚会在一块。那小伙子今天没看上琴琴，没准睡一觉就会觉得琴琴不错。他三婶子，你可别去琴琴妈那乱说话。三婶子撇嘴，我去他那说话，我闲得慌。我就是看青青孤零零一人，可怜啊。要是我家小景这回能考预警，青青就是我儿媳妇，看谁来抢。姥姥问，那小景啥时候出成绩啊？三婶子机灵了一下，应该出了呀。我赶紧去打电话问问。不一会，他火急火燎地跑进来，青青姥姥，我们小景笔试第一，面试的据说是他师傅，妥了。姥姥也很激动，那可真是大好事啊。三婶走到我面前，面带局促，青青。三婶脸皮厚，替小景问一句，你与小景是同学，知根知底，你能给他个机会吗？不能。我答得极快。三婶不敢相信，为何？是小景配不上你吗？以前你比他学习好，可那是上学，现在你有编制，他也有编制啊。我淡淡回他，我不找异地的。异地？三婶子一下子乐了，这个简单，让他师傅给他调到你们那里不就行了？你有房子，调过去直接结婚，等你们有了孩子，也攒够钱了，换个大房子，我和你叔给你们看孩子去。三婶子蹦着跑了出去。姥姥面露狐疑，她说，青青，你真要和那个小景出？不会。那你怎么答应了？你三婶子，他师傅不是神仙。姥姥似懂非懂。好半天，她恍然大悟，其实你根本没看上小景。她说的极其肯定。没看上吗？我只是对于这样形成的婚姻兴致缺缺。小景在学校里波澜不惊，毕业后也没有出彩的地方。这样的人很多，我不是看不上，而是驱动不了我去冒婚姻的险。婚姻在我眼里是有窟窿眼的。小时候，奶奶和我说，当年那么多人给我爸介绍对象，他都不同意，直到介绍到我妈。奶奶说，你爸就喜欢好看的。爸爸给我解释，我长得这么难看，不找个好看的，孩子还有盼头吗？为了孩子也得找个好看的。我妈给我说，当时选了你爸，是因为你爸最能挣钱。他们2个都相中了彼此，无论是因为颜还是因为钱。婚后，他们心思往一块使，日子过得红红火火。所有人都说他们对象找得最好。我10岁那年，村医天天往我家跑。我爸在，他打个转就走；我爸不在，他转好久才走。我不喜欢村医，看见他就撵。我妈连踢带骂，赶我去给猪割草。我16岁那年，三大爷家的弟弟偷偷告诉我，我爸和吕二叔的老婆睡了。我一巴掌下去，差点把他拍成馅饼。那天晚上，我爸一出门，我就跟了上去。他钻进了吕二叔家的柴火垛，不一会儿，吕二婶也钻了进去。很久很久，他才出来，拎着裤子。我站在暗处，心黑成了一片。半夜，我被我妈的哭声惊醒。我爸劝他，以后我不去找他了，咱俩以后好好过日子。我妈哭得更大声了。他们冷了一阵，后来又好了。因为什么好的呢？那是在我中考前夕，姥姥对我妈说，你再给他生个儿子吧，有了儿子，男人的心就彻底回来了。我妈哀叹，闺女都这么大了，再生一个，她会怎么想？若是因为她乱搞，我再生一个出来，叫闺女受了委屈恨上我，这不是掐狮子养几子吗？姥姥想了一下，然后恶狠狠地说，她就一个丫头片子，还管她怎么想？你就生，她要是敢起刺，你就和她哭。你告诉她，哪有当姑娘的不心疼妈的？她要是个儿子，哪有这么多事？你要让她内疚。你一定要记住，你们2口子不能散。有偿能干，挣得多，大家伙可都指着她呢。可不能让她把钱都给了野女人。我在门外听得清清楚楚。
我妈在未出生。3个月后，她佯装平静地问我：青青，妈妈再给你生个弟弟好不好？我直接摇头，不好。为什么？你看谁家不是2、3个孩子？你有个弟弟和你也是照应，不是吗？我对她说，我都快16了，再过几年我自己给自己生儿子不好吗？妈，你听过弟弟能照顾姐姐一辈子吗？儿子倒是可以。我妈没想到我这么说，脸现犹豫。可到了晚上，她就幸福地宣布，她怀孕了，是个小子。我爸乐得喝了1大瓶酒。他给我妈许诺会好好和我妈过日子，他说到做到，在那之后再没去吕二叔家，天天围着我妈转，我妈想吃啥他都给做，家里不能做的他去县里买。姥姥来看我妈，她对我说：青青啊，你看你多有福气，你妈这么大年纪还给你生弟弟，以后你就有了依靠。我面现忧郁，老实讲了，岁数大了生的孩子患病的概率很高。姥姥狠狠瞪了我一眼，妈妈气哭了，她狠狠骂了我，是真狠，从晚上8点骂到了第2天早上7点，直到把我骂昏死过去，她才停了下来。她又用银针把我扎醒，反复给我说，她骂我不是因为我诅咒弟弟，而是我对姥姥顶撞。姥姥对我那么好，我怎么这么狠心去顶撞她？姥姥对我好吗？脑子里突地浮现2件事。第一件，8岁时，我想像别的小孩子一样去河湾里洗澡，我妈不让，可我真的好想。姥姥来我家骂了我妈，说孩子喜欢，为何要拦着？她带着我去的，我玩得很欢，姥姥一直坐在河网上，全程看着我。晚上怕我妈打我，我跟着姥姥去了她那儿，我挨着姥姥睡，姥姥在我身后一下一下轻抚我的后背。我妈从未那样对过我，我从来不知道被抚触会让人感觉到接触到了幸福。后来在新生儿科实习，护士教新手妈妈给婴儿做抚触，我才知道孩子像需要牛奶一样需要被妈妈爱的抚摸。那时我才明白，为何姥姥就轻轻抚触了我10几下，我就怀念了一辈子。每次想起她，脑子里蹦出来的第一件事就是这件。第二件，有一阵子同学都从家里带瓜子到学校吃，我没有，在旁边闻着那种香味，渴望像藤蔓一样缠上我的心。回家我和我妈要，我妈说不行，不年不节的吃什么瓜子。姥姥听说了，背着我妈给我炒了一锅，让我带着。我把瓜子藏在我的枕头下，每天揣一小把带到学校。那种香味伴随了我几10年。我妈生下弟弟后，姥姥来给她伺候的月子。出了月子，我妈好多次要我发誓，我无论如何都要爱姥姥。我没答应。我妈说我心狠，可在舅妈以姥姥的名义要我家房子的时候，我没有拒绝。姥姥让我回来了，我动力不足，也回来了。还有这天，琴琴来到我和姥姥的屋子，哭着来的。邹文没看上她，她去找她，她就躲掉。她躺在我姥姥怀里，对着我说：青青姐，你看我是不是就像看个笑话？姥姥给我使眼色，希望我能给点安慰。于是我说：看你不是，你看妈是。琴琴哇的一声嚎啕大号：青青姐，我就知道你瞧不起我妈。我知道我妈有很多问题，但她停。我打住了她将为她妈展开的无脑辩解。我严肃地对她说：你怎么想你妈，不必对我说，我只看她怎么对我姥姥的。琴琴霎时不哭了。我的姥姥是她的奶奶，姥姥疼我1分，就疼她10分。在她心里，她妈与她奶等重。她可以站在她自己的立场上为她妈辩解，但她无法站在她奶奶的立场上替她妈辩解。她妈愧对我姥姥。琴琴爬起来，她拉着鞋就跑了。我护着姥姥，但姥姥并不高兴。她说：琴琴是你舅舅的孩子，你要与她搞好关系，将来遇到事也能有个照应。我妈死后这些年，舅舅都没想起我在外地一个人会不会遇到什么事，他的女儿会想起我。我不做更多阐释，压下心口的稚闷，穿上衣服和鞋出了门。一声叹息从后面传来，我往西走，忍不住回想我妈。我妈骂我是非分得太轻，她说人无完人，谁都有好有坏，那是她难得耐心教我的时刻。那时我上初2，有了很强的辨别力。我问她：妈，你的意思是若一个人对你好过，哪怕他以后做了对不住你的事，也不要恨他，要想起他的好，是吗？我妈点头。那一刻她很自豪，她觉得把这个举世真理交给了我，我会因此变得宽容大度。我告诉她：妈，我二舅爷家的五姑对我奶骂你小心眼小气吝啬抠门。我妈立刻放下簸箕，扯开嗓子痛骂我五姑又黑又丑死胖子，足足骂了1下午。她平时与五姑玩得最好，五姑经常帮她干农活，她经常念叨五姑是个好人，可她只听了我几句话，连验证都没验证，就恨死了五姑。骂了还不解气，她又去媒人那儿告诉对方我五姑这人挑拨离间，谁家娶了她家庭难安，吓得媒人不敢给五姑做媒。那天我妈给我上了生动一课，一个人的恶抵消不了他的好，好就是好，坏就是坏，各报各的。离过年还有2天，家家户户开始购买年货，布置房屋。我和姥姥说要去一趟县里，她以为我要去买糖果，给我塞了100块钱，去吧，
买点你愿意吃的大虾酥。我接过揣到兜里，这是弟弟来了之后第一次收到压岁钱。小时候最盼望的就是过年爸妈给压岁钱，我爸会给我20，我妈会给我10块。除夕揣到兜里，一直乐到15。弟弟来的第1个年，我以为爸妈会像之前一样给我压岁钱，可我爸说：“青青，你现在得给你弟弟钱了。”我很不是滋味，看我妈。我妈说：“以后你也是大人，咱们家就你弟弟是小孩。”见我像个木头一样不动。我爸说：“还有半年，还有3个月，你就满18岁，按照法律规定，父母养你到18岁就是完成任务，之后你得自力更生。”我妈横了我爸一眼，那是没本事不疼孩子的家庭才那么干，咱们家不能。我爸没有反驳。我妈抱着弟弟对我说：“青青，今年的年夜饭你和你爸做吧，我带你弟弟一天天地腰疼。”他话说得很软。我乖乖地跟着爸爸去了厨房，我烧火，他掌勺，菜也是我洗的，水很凉，冻得我手快僵了。我爸说我矫情，我妈哪年冬天不是这样过来的？我不接受，我妈的苦，我为什么要传承？我烧了点热水，加入凉水里，水变温后，把菜洗了。吃饭时，妈妈抱着弟弟，模仿小孩的语气：“姐姐，我要压岁钱。”我忍着痛，给了他10块。我妈又说：“姐姐，太少了，我可是你最亲的弟弟。”迎上我妈审视的目光，又掏了10块。弟弟左右手都有票子，乐得手舞足蹈。我妈说：“这是满手钱，但兜里还空着。”我又拿出来40、21张的，给我弟弟的2个兜都装上。我妈才满意，抱起弟弟去找爸爸要。全程我弟弟连看我一眼都未曾，就盯着钱。那一刻我是什么心情？其实没什么心情，只是手脚冰凉。路上我遇到了小景，他兴高采烈，走路带风，个子很高，身体很壮实，个性却依旧柔和，说话不大声。他也要去采买，骑了个电3轮，问我要不要一起。我本想等公交车，但一想要等很久，抬腿迈上了他的3轮后车厢。他开得很慢，幸好也没风，不算冷。很快就到了县里，他停好车，笑着问我，在城里都是坐的小汽车，坐不惯3轮吧？我说我不坐车，我住在学校，走路上下班。他说你一直都有本事。我不想废话，提出和他分开。他说一起买呗。我说买的不一样，都逛了太费时间。他想想也是，与我约定好聚合地点后，各奔目的地。几个小时后，我们各自提了一大包，聚在他的3轮车处。他说先吃点饭吧，空肚子坐3轮车更冷。我同意了。我们在一家饭馆里要了一个菜，小鸡炖蘑菇，我请的他，他很开心。一大盆上来，我们夹一筷子聊一句。他说上高中时，我们宿舍的人经常谈论你，好几个都想追你，可谁都不敢，说你太冷，不好接触。我有点诧异，高中时我成绩突出，但样貌并不突出。我记得那时候男孩子看到漂亮女同学都吹口哨，激动的手脚并用，看到我这样的无风无浪。他说我就从表面看男生，男生其实喜欢2种，一种是漂亮的，一种是脑子好的。我属于后种，甚至比漂亮的更往男生脑子里钻。他说那时只有张老大胆子大，下课了就往你面前凑。张峰，他不是来问我数学题吗？小景哈哈大笑，张老大听到了不得呕死。他以为你没看上他，哪知道你压根就没 get 到他的心意。他的心意？那时他不是在追一班的化学课代表吗？张峰是我们班的化学课代表，舍友说过，他喜欢隔壁的化学课代表，我听过一耳朵。小景惊愕不已，他说原来你不是看不上张老大，你也能看上我们这样的平凡男生是吗？我说谈不上看得上看不上，那时候我就想多考点分，考个好大学。哦。接下来小景安安静静吃鸡，吃完后他去开3轮，我叫住他，递给他一副手套，我看你那副有洞，给你买了一副新的。小景颤着手接过，一路无话。3轮车开得比去10块，把我送到家门口后，我谢谢他。他满眼诚挚地问我，青青，你会去别的城市吗？比如柳城。柳城是他考的那所监狱所在地，离我所在的阳城有上百里地，不算远也不算近。我轻轻对他说不会。他听懂了我的意思，他说我知道了，语气充满失落。姥姥见我买了2大包东西，说太浪费，她用不了这么多东西。我说不是给你的。姥姥极为尴尬。我淡定地从随身包里掏出一包无糖糕点，递给她，我给你买了蛋糕。姥姥表情好了点，她接过蛋糕，眼睛扫向那2大包，悻悻地说不给我，那是给谁？我没答，铺开买来的红包纸，用毛笔写祝词。姥姥凑过来看，她很惊讶，你的毛笔字居然写得这么好。她又仔细看了看，像你爸的字。姥姥没说错，因为这就是我爸教我的。小时候我要和村里的男孩子出去凿冰捞鱼，我妈把我揪了回来，说不能和那些野小子玩。大冬天的成天关在屋子里，憋得难受。
我妈说别家女孩都能老实待在家里，我为什么不能？因为那些女孩在学着那鞋底织毛衣，我也想这样，可我妈不教，她厌恶一切手工活。我爸看我可怜，便提出来教我写毛笔字，那是我唯一从父亲手里学会的技能。我爸毛笔字写得好，每逢过年，各家都会买来红纸，找他写对联。我爸教得很耐心，从握笔开始，一步步的教，我学得很认真。不久，我就能把字写得很像样。我爸很惊喜，又手把手教我写铅笔字、钢笔字，我都学得又快又好。我爸惊喜极了，他说：“老婆，咱这闺女将来能有出息。”我妈嗤之以鼻，写个毛笔字能有什么出息？平白浪费了这么多纸笔。我妈再不肯让我爸买纸墨，我哭。我爸却说：“你妈最大的优点就是勤俭，会过日子。”每学期我妈给我买的纸本都是往少了买，写完了一本擦干净接着写。她在村里做赤脚医生，乡里给她配诊单，她会偷偷拿回来一本，用背面记账。我无意中发现背面可以写画画，差点乐疯。只要我妈不在家，我就撕几张下来，疯狂地画。我喜欢画画，美术老师说我有天赋。我画的木桶，他给了我100分。我妈看到了我画的画，她给了我一耳光，又把我所有的画都给扔到了灶坑，一把火烧光。她骂我，我爸把我教坏了，一天天脑子里没个正经事。我没哭也没闹，看着谩骂我的我妈恍惚了起来。我不懂她，真的不懂她。我的成绩很好，从小到大都是第1名。老师见到我眼睛都发亮。我拿着成绩单给我妈，她眼睛也发亮。可她不允许我画画，我特别擅长的画画，她眼睛不会亮，会打我骂我。我再没撕过我妈的诊单。我蔫了很久。我妈说你可以写毛笔字，但不能画画。我把写字坚持了下来。爸妈去世以后，我天天失眠，睡不着我就爬起来练字。室友们觉得我开灯影响了他们休息，我便不写了。道西坐在床上发呆到天亮。我以为我会在精神病院终老。孙老师找到了我，给我推荐了一份陪读的工作。他的朋友一对经商的夫妇要去外地开辟市场，把上高中的女儿留在原地，需要找个陪读。孙老师推荐了我。那姑娘不太愿意，觉得我从农村出来的，不太懂她这种自幼长在城里的姑娘。可在看到我的字后，露出比孙老师还惊艳的目光。她长得漂亮，但字丑得像狗在爬。为了这笔字，她定了我。她叫林雪。我有耐心陪林雪写字，从很丑到不那么丑到有一点丑，最后蜕变为漂亮。林雪很感激我，也教我一些东西。她说：“姐姐，做人一定要学孙悟空，能对上也能对下，通吃，还不委屈自个儿。”我听了她的话，跟着她读西游看西游，从她的角度去看孙悟空，我发现她是对的。孙悟空真的很好很好，但她也说孙悟空性子太闹腾，不利于长寿。看一会儿《西游记》，她就拿毛笔练练字，说要沉沉气。我也跟着练。那3年对我影响极大。林雪后来考进了北京，与我一直都有联系。而我因为她父母给的陪读及讲课费，并没有吃什么苦。我感觉她也感激推荐我的孙老师。等我大学毕业，孙老师也可以带硕士。我毫不犹豫地报考了他的研究生。我要做他的开山弟子，只是没考上，竞争太过激烈。孙老师又帮我推荐工作，最后捡漏留校。孙老师说，一众学生的作业中翻了几十本，都是糊弄我的。直到我看你的作业，眼前一亮，不但做得最认真，字写得尤为漂亮。他找了我，他喜欢我看似冷冷的，但只要一个微笑一个表扬，就受宠若惊的样子。他给了我一条围巾，我帮他打了半年的水。他说：“青青，无需这样。”我说：“滴水针当涌泉相报。”他说：“不用，不用的，一滴水针，我们还上2滴就行。我们要学银行，对谁都要学银行。”我悄声反驳：“对父母不能这样。”他说：“父母也不例外，父母怎么对你，你就怎么对他们，最多给点利息，但不能高过银行。银行是最亲民的。”正因为孙老师的点拨，每每回想起我妈亲我弟弟的样子，我都会很平静。思绪回转，姥姥还在感叹，说青青的字真的很好看。我不知道姥姥和谁说了我的字好看。当晚，村长就来找我，说他请了村里的几个大学生去村办写对联，作为新年礼品送给各家各户，想请我也去。我疑惑，现在对联也不贵，各家不差这个钱吧？村长说，要按古礼，你们都是秀才，都是有福气的人，家里有小孩的都想要你们写的东西。你上的大学是最好的，都盼着你。他说，青青，鼓励鼓励孩子们。他的话让我想到了林雪，我陪读的那个小姑娘。她说她最自豪的就是签字，而这是我给的。我答应了村长。村办摆了10几张长条桌，回家过年的大学生都来了，除了我认识的，还有几个我不认识的，这几年新考上的。每个人面前摆了10对才好的对联，只等写上字。
我选了靠后一桌，拿出手机，查出对联，稍作修改，便开始提笔。写着写着，我就沉浸了进去，好似当年我爸教我书写的时候，写毛笔字与画画一样，能让人安心。不知不觉间，写完了5幅。我放下笔，谢万。一抬头，看见了3道惊异的目光：小景、王维以及邹文。邹文惊叹：“你的字外形秀美，内里刚正不阿，是少有的神形兼具，内外合一。”小景说：“我不懂书法，但我能看出来好看，怪不得是我们班的才女，一直是我们难以仰望的存在。”王维则不可置信：“书法不是城里孩子的爱好吗？你怎么也会写得这么好？这可不是一日之功。”其余的大学生我不认识，但也都围了过来。有个圆脸的大学生以调侃的口吻道：“青青姐，你这一出手，叫我们还怎么写？”邹文圆场：“书法是见仁见智，有人喜欢青青这样的，就有人喜欢其他风格的。”那个小圆脸继续输出：“同水平的时候有风格差异，可若水平之间高低立现，我们就是法子，尽显青青能了。”话说着说着就变了味道。小长脸说：“就是都是农村出来的，谁比谁了不起？不过是会写几个字罢了。真把自己当成功人士了，跑来这些写字装门面了。不过是当个辅导员，分了个小房子。”其余人附和。我瞬间明白，羡慕我的字好是假，找不到像我一样的工作，分不到房子，妒忌得快疯了是真。小地方的恶意就是这样，见不得你好，尤其见不得本应可怜的你居然好了。我看向王维、小景，他们闭口不言。邹文也识趣地闭了嘴，不敢惹众怒。既然这样，我把写好的5幅对联对齐，当着他们的面咔嚓一下拦腰截断。邹文想拦，来不及，他遗憾地说：“干嘛撕了？给我留个纪念也好。”我继续撕，确保全都变成碎片，才扔到地上。看着一地对联碎尸，所有人鸦雀无声。小景惊惶地啃起指甲，样子滑稽至极。而王维把小眼瞪得老大，露出黑眼仁，依旧很小，衬得他很丑。邹文痛心疾首，捂着胸口，挺高的个子瞬间矮了几分。我踩着碎片离开了村办，不到1个小时，全村都传老夏家那个家人死绝的大姑娘精神不正常了。我爸我弟刚死的时候，他们也这么传过我。佐证之一是我没哭，佐证之2是舅妈一个外姓人敢算计我家房子，而我敢给。姥姥正在包豆包，她擦了把眼泪，这次让你回来就是想让你定下来。你王婶3婶都相中了你，就连那个邹文，听说他爸妈对你也是满意的。这回可怎么办？谁还敢要你呀？青青，你脾气怎么就不能软一点呢？怎么就不能像你妈？我专心写红包祝词，还有几张没写完，他还在唠唠叨叨，眼泪都快进到线里了。我和他说：“姥姥，这3个人没什么可惜的，我本就一个都不想要，一个都不要。王维不是挺好吗？还与你一个学校。他不好，怎么不好？他绕着我身边几年，每次开口都是我学医好，将来他家里人能借光，能为他提供资源，半点不提应该为我做什么。”姥姥诧异：“找对象不都是找有用的吗？这说明你有用啊。我有没有用不需要他说明。那小景呢？他配不上我。他怎么配不上你了？高中时，他喜欢过我们班一个女生，天天盯着人家的背影看，可看到人家的正面，他又躲开。为啥？那姑娘背影很美，脸长得不好看，他只想要好的一面，从头到尾，他只盯着我的才华。姥姥更诧异了，谁不是这样啊？谁不喜欢好的一面？他一直盯着你的才华，说明你是真的有才啊。不用他盯着，我也有才。那邹文呢？不熟，我不喜欢相亲认识的。姥姥完全不懂了，也不包豆包了，非要和我好好掰扯掰扯。他觉得我的看法完全偏了。他说：“你看你爸你妈就是相亲，虽然去得早，可2人这辈子过得多好啊。”我淡然道：“我爸妈的婚姻不好，有窟窿，漏了好几年的风。我不要像他们那样。”姥姥陡然提高了声调：“谁家的婚姻一辈子顺风顺水？谁家的婚姻不漏几阵风？人无完人，2个人在一起都是磕磕绊绊才能走完这辈子。青青啊，你就听听姥姥的，不能这么挑啊。”我扯了下嘴角，说出了我一直想对所有人说的话：我从小就努力，就是为了不用委屈自己，与男人磕磕绊绊过一生。可不结婚，有个大灾小难怎么办？总得有个人一块扛啊。这个世界上总有人会帮你扛过难关，你要去做的是找到这样的人，而不是勉强与一个让你磕碰的男人凑合。姥姥瞬间哑了。我想要没有窟窿的婚姻很快传遍全村，大家都说老夏家大姑娘不是一般的精神不正常。晚饭的时候，舅妈摔了筷子勺子碗，我的名声坏成这样，她想让姥姥跟着我走的梦想破灭。舅妈想撵走姥姥，偏要用一个好名声，比如让姥姥跟着我是因为我条件好，不是她不养了，是想让姥姥享福。可我若是个精神不正常的人，她不敢让姥姥跟我走，她若还要生活在村里，连提都不能提，否则会被唾弃死。酸菜里有肉，可姥姥一块都不敢夹。舅妈的急赤白脸，我和没看见一样。
明天就是除夕，然后就是初一，我初二就走。过年了，舅妈就像换了一个人，从早上开始满脸堆笑，干活也特别卖力。姥姥悄悄给我说，一年365天，就这一天做人。我不明白，陆陆续续有人来拜年，我才明白过来。舅妈不让姥姥干活，大姥姥就说姥姥命好，有这么个孝顺的儿媳妇。舅妈给姥姥端茶倒水，四舅爷就和他儿子说，要是你媳妇能这样对我和你妈，我今天死了都行。舅妈给姥姥换了新衣服，把来看给姥姥拜年的小辈感动得直抹眼泪。这场孝顺大戏，我一直旁观到年夜饭。饭桌上有很多菜，我还是只吃酸菜。晴晴见了，给我夹起个肉丸子。青青姐，我妈炸的丸子可好吃了。你再喜欢吃酸菜，大过年的也得换换样啊。她把丸子放到了我碗里，我皱眉。姥姥推我，今天过年，晴晴给你夹，你就吃。我看了姥姥一眼，她眼里有祈求。可是姥姥，我等的就是今天啊。我把丸子倒回晴晴碗里，没用筷子。我对她说，我只交了酸菜的钱。静默，所有或真的或伪装的欢声笑语停了。舅妈的眼睛很小，一笑起来弯弯的很好看。今天她弯了一天，差点把她自己都骗了，以为她是良善的人。11岁那年，妈妈急性阑尾炎手术，爸爸带她去医院，把我托付给姥姥，又给了舅妈500块钱。我爸说的特别清楚，这是青青的饭钱。可连续7天，我每顿饭吃的都是白菜。姥姥偷偷提醒舅妈，给青青煎个鸡蛋，或者给她炒点肉。舅妈不愿意，嫌费钱。姥姥说，他爸不是给钱了吗？后天他妈就能出院了。舅妈说，那点钱也就够白菜的钱。姥姥急了，怎么会？那是500呀。舅妈说，住不花钱啊，他天天写作业，开灯不要电费啊，喝水都是我从井里打的，他不该给人工费啊。他天天洗袜子，洗衣粉不是钱呢？他天天洗脸，香皂不是钱呢？姥姥捂着胸口说不出话来。我站在门外听了个清清楚楚。舅妈对完姥姥，开门而出，看见了我，一点不心虚。她说，回去和你妈说，别挑3拣4，谁让你爸只给了你白菜的钱？你随便找个旅馆试试，够7天吗？那时候县里宾馆1晚上15块钱。但我低下了头，不想看到她明明像苹果一样的圆脸，却那么狰狞。我妈出院的第2天，我和她学了这件事。我妈狠狠给了我一个耳光。她说，你就是个白眼狼，你舅妈能收留你，天天给你做饭，你就应该感恩戴德。你倒好，跑我这里来告状。你是想让你爸爸听见，让我难做人，还是让你舅舅没法做人？我梗着脖子，我没和我爸说。他恶狠狠地说，你要是敢和你爸说，我打不死你，也要骂死你。第2天，我妈给舅舅家又送去了500块钱，买了一堆熟食。她笑着回来了，还得娘家人。我出院了，只有你舅舅和你姥姥问了我。我想，那不是你拿东西换的吗？而且换亏了，若拿这些东西去场院，能换来10几个老太太的知心问候。但我并没说，我捂着脸。我妈为了别人把我打肿的脸，一辈子也消不下去。自那之后，我妈常骂我和舅舅不亲。我很不明白，舅舅对我并不亲，为何我要与他亲？人与人之间的关系，不应是你来我往吗？他不用爱来，我为何要用爱往？我妈骂我心很凉薄。那时，我第一次生出念头来，我妈不爱我。可念头刚生根，要发芽。她又顶着烟，给我烙我最喜欢的韭菜盒子。我家的灶坑不太好烧，每次烙饼，她都会被烟熏到。我迷茫了。后来孙老师告诉我，这世上的事不能讲道理，道理都是给正常人设定的，可不正常的人太多了，便不能去讲道理。不讲道理，讲什么？大4的时候，我和林雪相处得特别好，她总是关心我吃的好不好，在学校里有没有被欺负。除了周南，我还有没有朋友？王维是否还在用廉价的关心吊着我？我那时对林雪生了依赖，每天都想看到她。她成绩下滑，把我急哭了，那是我罕有的体会到剧烈的情绪。弟弟1岁时高烧到40度，迟迟退不下来，妈妈哭到晕厥，可我没急，更没哭。那时我想的是有病就治，治不好就死。谁家不都这样吗？弟弟即使因为疾病死了，那就死了。5岁以下儿童的死亡率本就高，后来弟弟确实死了，与爸妈一块死了。我没哭，我想哭的，可我哭不出来。父母弟弟本应是这世上最亲的人，可我并没有到那种最亲人之间生死相依的感受，我只有麻木。谁都会认为这不正常。王维说，村里都传我精神不正常。我去找了学校的心理医生，心理医生告诉我，人与人之间的相聚，有的是为对你好而来，有的为伤害你而来，有的是既会对你好，又会伤害你。他说，人的感情并不以血缘论，而是以感情论。你会因为对你好的人而为他生出焦虑情绪，这说明你很正常。我恍然大悟，在道理不畅通的世界里，要讲情。爸爸妈妈到底对我如何？有情吗？很难说。弟弟来之前，他们爱我，也伤我；弟弟来之后，他们忽视我，也想过利用我。我对他们呢？
主要是麻木，有点依恋，但不多。我再也没为爸妈弟弟的死不伤心而自我怀疑。回到餐桌上，继续讨论我能不能吃丸子。舅妈摔了筷子，舅舅臭了脸。琴琴和圆圆一头雾水，但每个人都小心翼翼，惊怕碰了炸药。圆圆是舅舅的儿子，我们很少来往。他拉着姥姥悄声问：“青青姐在说什么？交什么钱？”姥姥暗示他闭嘴，圆圆不说话了。舅妈的圆脸崩得要裂开，她说：“我以为你回来过年是为了看你姥姥，结果你是来给我算账的吗？”我正面刚上他：“那你欠我的吗？或者说你欠我妈的吗？”我四处扫了几眼，盯住他，这7间房住得可舒服，能不能容下我老一个炕？能不能给他换来几片肉？舅妈闭上眼睛，口吐白沫，抽了过去。琴琴赶紧上前掐人中。我扫向舅舅，他惊恐地看着我，我哪里还有一点懵懂的小孩样？我对他说：“我爸妈奋斗一辈子的房子里，容不下不仁不义、不善不孝的恶人。”舅舅傻在那里。舅妈醒了过来，看到我要杀人的模样，嘴又开始抽抽。琴琴哀求我：“青青姐，求求你。”圆圆也醒悟过来：“青青姐，求你高抬贵手。”我看舅舅，他才是问题的核心。我对他说：“如果做不到好好孝养你妈，就带着你的疯婆子和2个狼崽子滚蛋，让你姐的房住进来真正对你妈好的人。我想这个村里会有很多家愿意住进来，伺候姥姥100年。”舅妈晕了过去，这次是装的，眼睛留了个缝。舅舅流了泪，哽咽着说：“我会给你一个交代，也让我姐在泉下安心。”我点了点头，走到我的大包处，分袋装好，放到小推车上。姥姥问我：“你要干什么去？”我看了舅妈一眼，掷地有声：“清账。”舅妈不敢看我，而是狠狠地瞪舅舅。舅舅眼神里有着前所未有的坚定。我拉着小推车出门，在姥姥的示意下，琴琴和圆圆跟我走了出去。“姐姐，你要去哪？”琴琴怯生生地问。她现在很怕我。我跟她说：“往西走，对我好的人都住在西头。第一家是连婶家。”我给连婶的孙子包了200的红包，又给连婶留下了好几样礼品。连婶连呼使不得，她很激动，有点语无伦次：“青青啊，我是真没想到你会上连婶这来。连婶穷啊，连婶还记得你呀，你还记得连婶啊？连婶家穷，穷是没有亲戚的，她家却是我拜年的第一家。”她说：“连婶早听说你回来了，我想去看你，可我怕你笑话。这么多过去年，连婶家还是穷成这个样子。”琴琴和圆圆很不安，我为何会给连婶拜年？我们不像会有旧情的样子，是先礼后兵吗？连婶的孩子也不安。我主动提了缘由：“连婶，我怎会笑话你？我只会感激你。小时候我出去给猪挖野菜，一次都没挖对，我妈骂死我了。后来我挖菜是全村最厉害的，你还记得为什么吗？”连婶想不起来。确实，那样一件小事只会在我心里留痕。我给他解答：“那时我8岁，我战战兢兢地挎着篮子出去挖菜，边走边哭。是你连婶带着我去了地里，又告诉我什么是蒲公英，什么是荨麻菜，什么是苦麻菜，什么是苋菜，什么是徽菜。我分不清，一遍遍地问你。每次问你，我都胆战心惊，怕你烦了，不告诉我可咋办？可你一次都没烦。那天我学会了认所有常见的野菜，从此再没被我妈骂过。连婶，我当时就发誓，将来一定要好好谢谢你。只是没想到需要这么多年。”连婶想起来了，她嚷嚷：“我想起来了，当时我还在想，这什么孩子，挖个菜还学得这么认真，原来是青青啊！怪不得，怪不得。我听钟老师说过，青青是咱们村记性最好的孩子，也是最讲仁义的孩子。可他们又都说你。”连婶说不下去了。我说：“没事，您只要记得钟老师的话，记得你所认识的我就行。”连婶说：“对，我信我自己。青青，你让连婶觉得这辈子咋没白活呢？防止她再把我给忘了。”我主动加了她的微信。圆圆满脸的不可置信，她申请了好几次好友，我都没通过。我和她说：“连婶，我现在就是一个小辅导员，办不了什么大事，但是你的孙子将来考大学，我可以提供咨询。我听我姥姥唠叨过，连婶的孙子学习好，一定一定。”连叔憨憨的笑，他说：“我二孙子学习还真挺好，这下好了，以后你连婶手机里也有贵人了，报大学再也不用瞎报了。”又和连婶聊了几句，我便告辞。琴琴震惊不已，他妈一直和他说我就是势利眼，瞧不起农村人，所以这么多年都不跟他们走动。可事实真的如此吗？明明我连这么点事都记得，都要回报，圆圆的心也沉重起来。他知道他妈爱占便宜，但得占了多少才惹青青姐如此动怒？第二家是周嫂子家，我和她的姻缘她也忘了，把我也忘了。好一会儿才想了起来，你是青青，老夏家的大姑娘。我笑着点头，递上红包，我给她包了500块。她不敢接，我便和她讲起当年，那是我9岁的故事。我爸和我妈吵得天翻地覆，吵到闹离婚的地步，吵到2家老人带着其他子女都参与进来，大战混战，2家吵到了派出所。
哗啦啦，一群人都去找警察说道，唯独忘了家里还有一个我。我光着脚追出来，没追上。我站在冷风中，不知所措。是经过的周嫂子把我带到了她家。我的脚当时已经冻硬了，她用手一点点给我缓了过来。那天我晚上，她搂着我睡，因为我瑟瑟发抖，像个吓傻了的孩子。第二天早上，她早早起来给我包肉3鲜馅饺子，特别好吃。我吃了3个，尝到了幸福的味道。我想多体会点幸福，抱着碗不放，又不敢去家。周嫂子看到了，马上给我碗里倒满了。吃完又让周大哥骑自行车把我送到学校，他还不忘给我换上后鞋。周嫂子也想起了那段往事，她哇的一声叫了起来：我的天啊，我的乖乖呀，你那时才多大呀，你居然记了这么多年。我说我会记一辈子，来自儿时的温暖，我永远都不会忘。周嫂子痛快地接过了红包，她说：青青，这钱我得接，这是我做过好人的证明啊。原来做好人这么好啊，都说做好人没好报，可你看看怎么没有好报。我笑，有的，就是晚了点，我本应更早点来的，书读得有点长了。周嫂子说不晚，一点都不晚，留下礼品我就告辞。周嫂子非要留下我，要给我再包3鲜馅的饺子，还要与她一起守夜。我说不了，我还要去下一家。周嫂子秒懂，含泪送我出门。秦切和圆圆都不说话，他们的表情越来越沉重。第3家是于姐家，她只比我大1岁。于姐在我上大学那年嫁到外地，日子过得不好，今年拖家带口回了老家。她一眼就认出了我，但不敢与我亲近。她搓着手说：青青，这么多年没见，咱俩差距这么大了。她的女儿不到3岁，非常可爱，瞪着滴溜溜的大眼睛看我。我蹲下去，塞给了她一个1000元的红包。于姐笑着让小姑娘叫我姨，可在摸到红包的厚度后，马上紧张起来。她从小姑娘手里抢过红包，往我手里塞。青青，你工作没几年，正是处处都要花钱的时候。我刚听说你去了连婶和周嫂子家，感谢他们是应该的，毕竟他们是外人。但你叫我一声姐，我就是你姐，不用感谢我，我做的那点事不值一提。我把红包塞回给小姑娘，小姑娘懵了，看看我又看看她妈。于姐还要抢过来，我紧紧攥住她的手。于姐，你听我说，听我说完再决定收不收好不好。我11岁时被班级里一个叫刘建国的男生缠上了，他长得人高马大，说要娶我做媳妇。我吓得不敢看他，见到他就躲就跑。可他姐姐刘英卖冰棍，满村乱窜，要么在校园门口，要么在我家门口堵我。他长得很猥琐，说话更是猥琐，一见到我就喊弟妹，还说要上我家提亲，用2箱冰棍。那时我们班有几堆同学走得近，我妈听说了，狠狠骂他们不要脸，小小年纪不学好。他是骂给我听，我也真的听进去了。我很害怕，怕刘英找上我妈，我不敢告诉老师，因为觉得丢人。对于那个年纪的我来说，被人这样痴缠是很恐惧和羞愧的。那阵子我都是从学校后院跳墙上下学，一听到冰棍卖冰棍，我就吓得抖。但刘英特别会打探，没几天就在我刚要跳下墙时堵住了我。那一刻我真的想摔死算了。是我于姐凭空出现，她目睹了刘英逗弄我的过程，看到我吓得闭眼，浑身发抖，脸上苍白。她气疯了，像头豹子一样扑了上去。她把刘英撂倒，对她狠狠一顿打，把她所有的冰棍都打翻，扔了出来，打得刘英眼皮像核桃，嘴唇像香肠才停手。她对刘英说：你再敢对我妹妹说那些烂话，我就撕烂你的嘴。于姐与刘英同龄，但她那副不怕死护着我的劲头吓坏了刘英。刘英求饶，连说再也不敢了，因为那天冰棍都脏了，没法卖。回到家后被她爸妈狠狠打了一顿。在那之后，她再也没堵过我，见到我就会躲开。于姐成了我心目中的英雄。刘建国在班级里还想继续逗弄我，我学于姐那样，不怕死地瞪他。他灰溜溜地走了。于姐保护了我，她还给我演示了怎么应对坏人，她教给了我一生敢于反抗的勇气。于姐听完泪流满面，她抱起女儿使劲亲，闺女，听到没？以后就要像你一样，也要像妈妈一样。本来觉得这日子苦得没边，现在看来，妈妈做过你姨的英雄，妈妈心里又有劲了。我对她说：于姐，现在可以收红包了吗？于姐收了起来，必须收。我告诉她，若是不想在村里待了，可以去找我，我可以给她和姐夫在学校食堂找份工作。食堂的人员流动性很大，经常会有空档，收入虽不算高，但胜在稳定，给交5险1金。于姐的眼睛立刻亮了起来，她喊来她老公，把我的话说了。她老公乐得搓手，她说：先在村里干，我们想养鸡，如果不行就去投奔妹妹，这有了后路，不怕了。我把剩下的礼品都留了下来，于姐也不拒绝，收了东西后就赶我走。她说：去吧，青青今年集中报恩，我相信肯定还会有人能感受到这份惊喜，这意味着在我妹妹小时候，不止我们3个对我妹妹好过。我笑着告辞。
秦晋和圆圆看我的眼神完全变了。第4家是我小学老师钟老师家，钟老师满头白发，他一眼就认出了我，夏青青，你来了，快上老师这来，让老师看看。雨莲、沈周嫂子、于姐不一样，钟老师坐在炕上，笑呵呵地向我敞开了双臂。我脱了鞋就爬了上去，躺在了他腿上，仰面看他。他的老伴儿子、孙子都在，可没人觉得我这个举动奇怪。钟老师是个很严厉的老师，但他也是最好的老师。像我这样和钟老师像闺女亲母一样的女学生不在少数。秦晋也上了炕，她也是钟老师的学生，可惜舅妈说钟老师坏话，让秦晋既想亲近钟老师，又害怕他真是他妈说的那样满心算计，对学生好就是为了图回报的。钟老师拿起小梳子给我梳头，他说这一晃都多少年了，我上次见他是6年前。钟老师说都当大学老师了，比我高了好多级啊，不是大学老师就是一个辅导员。钟老师乐了，辅导员也是老师，从小你就想当老师，可你妈要你学医，我还以为你要当大夫呢。说到我父母，钟老师情绪沉了下来，他换了手指梳理我的头发，他说你爸妈这走了也好多年了，青青你该成个家了。大学里谈没？没。我听说咱村的小景王维都对你有意思，还有个外地来过年的孩子也相中你了，你不考虑选一个？不聊。钟老师试着问我是不是还惦记那个姓郭的小子，我把头一埋不吭声。钟老师便没再问，由着我趴在他腿上，他知道我想说的时候就会找他。眼见我就要睡去，钟老师的孙子说又有几个女学生进院了，我赶紧爬起来，我给钟老师一个红包，包了1000元。钟老师没有推辞，他收得很坦然。走出门，迎面碰上几个比我小的女生。秦晋说，姐，你和钟老师就像母女，他是像妈妈一样对你好吗？像妈妈吗？13岁时，小学6年级，我来了月经，当时正在上厕所，忽然出来一滩血，把我吓坏了，蹲在厕所里一动不敢动。上课铃声响了，我一急，拿起本当做便纸的作业纸，塞到了裤衩里。我的裤衩是我妈手工做的，宽宽大大，根本拢不住纸。很快，作业纸就被血水渗透，变成碎片，刚进教室就掉了出来，被同学看见，哄堂大笑。其中一个年纪大的男生凑到我耳边说，你一进来我就看见了，你垫的那纸从后面看得清清楚楚。我像没听见一样，我努力寻找地上的裂缝，我要钻进去。这时钟老师走了进来，一看就明白怎么回事。他拿起衣服披在我的身上，搂着我去了他的办公室。他告诉我月经是怎么回事，又拿出卫生巾告诉我怎么贴在内裤上，又带我去了教师厕所。下一节是他的语文课，但他花10分钟给我们讲了生理卫生知识，告诉这是女孩的成长现象，男生应该予以帮助，比如帮女生抬水等重体力的活。他说真正的男人是尊重爱护女人，而不是嘲笑女人。那节课改变了很多人。下课后，好几个女生走过来和我交流，我活了过来。在那之后，每个月钟老师都会给我带一包卫生巾。我慢慢向他敞开了心扉，什么都和他说。我妈是在很久后发现我来月事的，她躺在炕上，翘着2郎腿问我，你是不是来事了？语气冷漠的吓人。我点了点头，跑了出去。那天我以为我妈既然知道我来事了，就会照顾我，可她照旧下命令，让我拎着一桶又一桶的水给园子浇水。第2天我腰酸得厉害，2个月没来月经，我吓坏了，我以为我怀孕了，跑去找钟老师。钟老师告诉我这是很正常的现象，第1年都比较紊乱，让我不要紧张。第3个月月经来了，我才松了一口气。那天我爸的朋友来我家喝酒，看到我感叹到孩子都这么大了。那年我的个子蹿得很快，1年长了10几厘米。我妈说可不咋的，都来脏事了，你说个应不个应人？那个叔叔立刻尴尬的不行，而我差点当场羞死。我不知道我妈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她就像没事人一样。说完了，该咋样还咋样。我又去找了钟老师，钟老师没有评价，他只告诉我，青青要好好学习，学的脑子清明了，就什么都清楚了。我记住了他的话，心中信赖他，女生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事，都会和他说。即使去乡里读初中，每周放学回家，我都会先拐个弯去钟老师家转一下。钟老师家的人都认识我。秦青愣住，姐，怎么会？这些不应该是我姑做的吗？怎么是钟老师代替了妈妈的职责？我答不上来。其实我妈做不做不重要了，重要的是我可以投奔到真正关心我的人身边。秦青沉默，后来又去了几家，包括王维家、小景家和村长家，他们都曾在我从前的人生里出手相助过。在他们看来都是小事，但对于脆弱茫然的小孩子来说，却是天大的事，足以让我记住一辈子。秦青听了一个又一个让他感动的故事，圆圆无话，先行一步往回跑去。一看快到10点半了，我和秦青也往回走，要陪着姥姥吃年夜饺子。姥姥早就包完了饺子，等着我们。圆圆把我拜年的事情和他们说了。
每个人脸上的表情都很怪异。我刚坐下，大伯一家4口来了。一进屋，大伯就指着我鼻子骂：“你有没有良心？你去给外人拜年，又是给礼，又是给钱，又是吉祥话，又是许诺帮忙。我是你亲大伯，你不去看我？你怎么敢不看我，不给我钱？我要替我死去的兄弟教训你！”说完，他扬起巴掌就要向我打来。所有人惊呼出声，下一秒变成了惊叫。我拗弯了大伯的胳膊，把他按倒在地。得知我被我妈家抱过，林雪就逼着我与她一块学舞。她说这是个连亲妈都会对孩子动手的世界，怎么敢期待他人不会对咱们动手？林雪决心下得很大，不仅要学，还要实战。他家的司机成了我们的练手对象。刚开始，小伙子轻轻用力，我们就被打趴下。3年之后，小伙子看到我们俩的任何一个，都会喊着叫着求饶。我踩着大伯的后背，数落他的罪状。我妈生下我后，身子一直有碍，大夫建议她别再生了。我妈为难，我爸无所谓，他说老夏家这辈光孙子就有6个，我没有生儿子的压力。可我大伯不愿意，他不是不愿意我爸没儿子，他不愿意我爸挣下的家业居然被小丫头骗子继承，他要把他家的大哥过继到我爸名下。我大伯花言巧语加上一副为我爸着想的声泪俱下，成功让我爸动摇。我妈看似不爱我，但她绝对不能容许别人家的孩子与我争抢，她坚决不同意。我大伯各种挑拨，我爸愤怒上头打了我妈，我妈疯了似的反击，才有了那一场惊天地泣鬼神的大战。我当时害怕极了，没穿鞋就跑了出来。我看到了我大娘，我向她求助，她当没看见我，转身走了。我僵住原地一动不动，才有了周嫂子带我回家暖脚的故事。其实在这之前，我因为挖错野菜被我妈咒骂，也与我大伯有关。我大伯托人做我妈的思想工作，让我妈养他儿子。我妈烦躁的不行，她觉得只要我强，即使是女儿我大伯也不敢怎样。可偏偏我连野菜都分不清，谈什么比儿子强？那时村里评价一个孩子不是凭成绩，而是干活。可他不知道，我认野菜的第一任老师就是我大伯家的大姐，她故意往错了叫，好证明我的蠢笨。我妈那时没有心思问详细，只觉得我笨，可劲儿骂我，才让我与联审结上姻缘。而大伯家的大哥更是让我失望，他因为学习不好，降级与我一般。他目睹过数次刘家姐弟对我围堵的事情，可他连个眼皮都没抬。他恨我，恨我占了我爸妈子女的位置，他觉得那个位置理应让给他。但那时我并不知道里面的弯弯绕，无数次向他求助。他哼一声，转身离开。最后于姐帮了我，我狠狠踩着大伯，对他痛斥：明明我开始求助的都是你嘴里的血脉亲人，你的妻子，你的儿女，可他们是怎么做的呢？我嘴唇渗出了血，大伯被我踩得嗷嗷叫，大娘大姐大哥表情讪讪的，没法狡辩。控诉完，我狠狠踢了大伯一脚。我对他说，就是因为你，我妈才在一把年纪生我弟弟，才会总是生病，半夜开着3轮车去医院，出了车祸。你是杀人凶手，我爸妈都是被你害死的。他们死后，你拿着他们的血汗钱说养我奶奶，不过半年，我奶奶就被你养死了，还敢找我讨恩？我要找你讨命，我爸妈的命，我弟弟的命，我奶奶的命。我的眼睛渗出血丝，脚上加力，又挥起了拳头。大伯嗷嗷求饶，舅舅死命拉住我，大娘带着儿女搀扶起大伯，趁势跑了。好久，我的情绪才平复下来。姥姥心疼地看着我，怪不得你当时不哭，你这是心里有恨啊。她很敏感，她小声问我，青青，你恨姥姥不？我知道她在问什么。我妈高龄追生儿子的事，她也有责任。恨吗？如果不是大伯来找事，我连他都不恨，因为我知道能让我妈冒险生我弟弟的决策是他自己下的，他才是他生病过早陨落的主要责任人。我对姥姥说，我妈的死是她自己选的，只要不惹我，我谁都不恨，但若惹到我面前，来一个我杀一个。所有人倒抽一口凉气。2波情绪的大起大落后，年夜的饺子端了上来，舅妈压了又压，还是把话问了出来。她笑呵呵地问我，青青啊，你给了那么多人红包，有没有给舅妈的呀？她眼中充满期待。秦秦和圆圆倒吸一口冷气，他们不明白他们的妈是怎么敢问出口的，她的脸皮真的是驴皮做的。我放下筷子，姥姥一看就明白我又要算账了，她吆喝，赶紧吃饺子，看看运气在哪里。饺子有一小盆，其中有3个饺子会被包上硬币、花生糖块，我们一共6个人吃，这是1年中最重要的时刻。舅妈住嘴，开始往盘子里夹饺子，饺子都是她和姥姥包的，她没有做记好，但她记得包了特殊馅的饺子，她没敢打太多的馅，怕胀破了。我没挑，只把挨着我近的饺子夹了5个放到盘子里，我只打算吃5个，吃完就去睡觉，明天还有一场硬仗要打。我吃得很慢，秦秦和圆圆吃得很快，可他们吃了10多个，都吃打嗝了，还是没吃到带福气的馅。
我慢悠悠地吃。第一个，舅妈紧张地看着我，啥也没有，她松了一口气。第二个，她依旧紧张，啥也没有，她放松了，开始露出微笑。第三个，我没夹，我给自己倒了一杯沙棘原汁。等我把原汁喝完，盆里已经没剩几个饺子，大家都盯着我慢悠悠吃盘里剩下的3个饺子。第一个是花生仁，第二个是糖块，第三个是硬币。等我吐出硬币，舅舅一家4口的脸色已经没法看了。姥姥倒是很惊喜，她说福气都聚到青青一人身上。青青，你今年这是要有大喜事，多个喜事啊！你现在不用考学，不用找工作，那就剩结婚了。我放下筷子，压了压快压不住的嘴角，对他们说：你们慢慢吃，我要去洗漱睡觉。从小我就守不住夜，大了干脆不守。电视里还在放着歌舞，我打起哈欠，向我和姥姥的屋子走去。我感觉我能心想事成。初一早上，我被吵醒，来了很多人。披上外衣走出去一看，来了一对扭秧歌的，还有2个唱2人转的，都来给姥姥拜年。姥姥乐得合不拢嘴，这么多年没这么热闹过。院子里站了很多人，院外也围了很多人。为首的是一个高大的男人，低头和姥姥说话。看背影，我心一滞，是他吗？感受到我的灼热目光，他转过身来。我僵住。郭林。他大踏步向我走来。夏青青，我来了。我抬头看他，用视线一寸寸描绘他的眉眼，还是凯替君子的模样。你一点没变。不敢变，怕你认不出来。你怎么会来？我知道，他伺候了5年的爷爷于年前去世，他二叔二婶通知他，让他过了年就走。他父母在他小时候就相继去世，他由爷爷拉扯长大。几年前我父母去世时，他爷爷瘫了，他二叔给他打电话，让他回去伺候他爷爷，否则就把他爷爷送到乡上的养老所。去了那里，不能自理的老人活不过3个月。他一下都没有迟疑，就办了退学。走之前，他找到我，青青，我不读了，但你一定要读完。那时候我身上只有1个月的饭钱，我不知道靠自己能不能顺利读完，怕我挺不下来。他冒昧去拜访了我孙老师，给孙老师讲了我家里的情况。第2天，孙老师就找到我，问我为何有这么大的困难，不去找他。找他？我可以主动去找人吗？可我从小所受的所有帮助都不是我主动的，唯独一次主动，是我找了大伯家的姐姐，求她教我识别野菜。她往错了教我，我很怕主动求人。我妈也告诉我，我告诉你夏青青，你一定要学会靠自己，这世上没有人不图你啥就帮你。我不明白我妈为什么要这样告诉我，明明舅舅有什么事都来找她，舅舅有姐姐依靠，为何我不能依靠妈妈？我妈踢了我一脚，她说你要有点自尊心，记住不能求人，否则还不如死了。我不敢求人，可我在郭林的指引下学会了求人。我对着孙老师哭，孙老师帮帮我。孙老师给我推荐了陪读林雪的工作，让我沿着光明活了下来。孙老师真的帮我，他也真的看好郭林。他对我惋惜，可惜了郭林那孩子。我打听过，他是计算机系的好苗子，好几个老师都说他将来会在事业上很有成就。孙老师问我一定要退学吗？他爷爷不可以送养老院吗？我低垂着头，低声说，郭林由他爷爷带大，他爷爷一直都对他很好。这世上总有些人胜过世间的一切，对郭林来说，他爷爷就是这样最珍贵的存在。孙老师觉得不可思议，他问我，那你也认同他的想法？我点了点头，是。孙老师觉得拿追求事业人生成就的时间和机会去陪伴一个没几年活头又瘫痪的老头，非常难以理解。但他也说，你们2个看起来都傻，但也都是这个世间最宝贵的存在，能与你们建立关系，我觉得挺自豪。我哭了，呜呜的哭。孙老师坐在我身边，一直等到我哭完，领着我去了林雪家。回忆最后落到眼前的郭林，他正看着我，眼里都是笑意。他说，青青，你应该听说了，二叔二婶把我撵了出来。房子虽然是爷爷的，但是二叔认为都是他在后面帮衬，爷爷才能把我养大，所以是我欠了他，爷爷也欠他，他也不管我多要，把爷爷的房子给他就行。你同意了？我非常确定。他说是。二叔二婶说了，他们不指着我能对他们怎样，我也别指着他们。找工作他们帮不上，找媳妇也帮不上，既然这样就断了吧。你答应了？我又是非常确定。他笑，还是我的青青最了解我呀。我带笑不笑，我不是你的。他尴尬道，是，青青不是我的，但我是青青的。青青，我现在无家可归，无处可去，听说你有了房子，若去投奔，可否收留？当然不行。姥姥听见了，一把推开郭林，刚刚你给我说什么下聘礼，我还以为要给我送礼。我一把年纪了，受得起你一个小辈的礼，可若是想求娶我们青青，那不可能。姥姥用了很大的力气，郭林没有防备，差点摔倒。我赶紧把他扶住，又站到他面前，
坚定地对说：“姥姥，我的事不由你做主。”姥姥正找来一把笤帚要打郭林，听我这样一说，笤帚扬起，却怎么打不下来了。我的眼光太过坚定，我的态度太过坚不可摧。他使劲睁眼寻找，妄图在我脸上寻找到我妈的外强中干、外力内忍，可没有，一丝一毫也没有。他颤颤巍巍，马上就要倒下去，秧歌队不舞了，二人转不唱了。看热闹的人都静了下来，都看着我和姥姥对峙。舅舅跑了过来，一把推开我，对我大吼：“你姥姥她身体不好，你知不知道？那又怎样？因为有病就可以凭借疾病来掌控他人命运吗？”舅舅被我说愣了。他有病，我还怎样？我问姥姥，我对你怎样了？姥姥哆嗦着嘴唇，说出不话来。她终于确定我不是我妈，无论她用多少方法，我都不是我妈。我拉着郭林去拿了我早就收拾好的行李。我对着姥姥舅舅说，此次过年是我最后一次回来，我长成了什么样，想必你们也都清楚了。以后不要再对我抱有任何幻想。我走了。我又扫了舅舅一眼，别忘了你对我的承诺，我会盯着你。出村的路口，我和郭林被拦住。王维、小景、邹文，他们说他们别无恶意，就是大过年的没与心仪的姑娘牵手成功，很是遗憾，希望我们能帮他们解了这个遗憾。我不想讲。我和郭林，我打算珍藏一生，一个人品尝的。可是郭林却捏了捏我的手，鼓励我讲。他说：“青青，讲吧，让他们知道输在哪。”我也安心。我对他笑了一下，那就讲。自己认定的男人必须宠。郭林比我大3岁，却是我的同班同学。他为人心细，一入冬就发现了我的秘密。每节课不到15分钟，我就举手上厕所。几天下来，所有的老师都对我有意见，我紧张得不得了。可我还是照例举手，就连钟老师都皱了眉头。但是郭林却知道为什么。下课后，他找到了钟老师，告诉他青青不是上厕所，他是出去擤鼻涕。他坐在我前面，每次举手之前，他都努力地往嘴里咽鼻涕，实在咽不下去，憋得不能喘气，他才会举手出去擤。钟老师很震惊，北方的小孩鼻炎的很多，但这么重的太少见。他提醒我早点让我妈带我去看看。我羞得低下了头。我妈不会带我去的。她认为我在大惊小怪，谁冬天不流鼻涕？因为这个，我动了逃学的念头。是郭林在放学后拿出一个脖套给我，他还给我演示，往上一拉就能护着口鼻，冷风进不来，你鼻子慢慢就好了。那你怎么办？我爷正给我治心的呢。我感动得直掉眼泪。冬天里，别的小孩都有帽子脖套，把头和脖子捂得严严实实，我只有一个漏风的帽子。我和我妈要过脖套，她说她不会织，也没钱买。每天我都顶着寒风上下学，鼻涕伴随我24小时。但那天我有了属于自己的脖套，就那么一个小小的脖套，当晚就让我的鼻涕少了。戴了3天，能忍住上课不出去擤了。可郭林打了喷嚏，我吓坏了，要把脖套还给他，他却拿出来一个新的。他说他爷爷给他织好了，因为他那个冬天我坚持了下来。那个脖套我从小学1年级一直戴到6年级，每到周末我都把它洗干净，再放到炕上烘干，那是我最珍贵的宝贝。上了初中，我们村里没有中学，只能去10几里地外的乡里中学。我和郭林结伴，他是我小学时代唯一的朋友。小景也是我同学，可我妈讨厌王婶，不许我和她来往。我也曾教过几个女同学，带她们回家里写作业，被我妈骂跑了。唯独郭林，我妈从不多说。郭林每天早上喊我上学，他会催我快点，别磨蹭，别让人家等。初中是9月开学，10月就冷。一天早上，我和郭林一块骑自行车，他发现我总是落后，便用脚支柱等我。等我骑近了，他发现我2只手连环换着扶车把，导致速度慢了下来。他问我为什么不戴手套，但他马上就意识到我不是没戴，我是没有。每天冬天，我都把手缩在袖子里，他把手套分了我一只，这样我们都是单手扶把，速度都慢，但是并驾齐驱，都没动到手。你看我一眼，我看一眼，都暖暖的，都笑。中午休息时，他带我去了市场，用这个星期的饭钱给我买了一副手套。接下来的几天，他与我共用一份饭，我俩的饭馒头咸菜，免费的稀粥。我给他加咸菜，他给我盛粥。吃了1星期，下个星期还想吃，可郭林不许，他说这样吃法长不到高中。上高中时，成绩与我同样好的郭林却选了3中。县里有2所高中，一中是重点高中，每年能有30多个学生考上重点大学；3中是普通高中，3年都没出过大学生。去3中的学生不是为了上大学，是为了混高中毕业证。可郭林不是，中考后，3中校长找上他，若他去3中，一律费用皆免，3年后若能考上本科，奖励5000。郭林问，那若考上985呢？3中校长差点原地跌倒。确定郭林是认真的，校长豪迈许诺5万。郭林选了3中。
郭林给我解释，现在爷爷找二叔要钱，二叔的脸一次比一次难看。我懂。初中时我们天天携手回家，高中课业太重，我们都是住在学校里，一周一回。三中放学早，郭林先回去；一中放学晚，我比他要晚2个小时到家。他其实要等我，但是他二叔说他都多大了，还不知道帮家里干活。郭林便早回去，洗全家主要是他二叔几个孩子的衣服，周五洗，周日才能干。他承包了这个活。每周一我们一块出发往县里赶，分开时他都嘱咐我周五一定早点走，别在学校停留。我都听，但那个周五数学老师疾病，就让我帮忙批改卷子。我是数学课代表，数学考试满分100，我没低过99分。我批得很认真，批到天黑才批完，匆匆往家赶。骑到半路才发现后面跟了个男的，我快他就快，我慢他就慢。我用了最快速度，他也疯狂加速。几个呼吸间与我平齐。他对着我说淫秽的话，我骂他，要他离我远点。他叼着烟，露出满嘴大黄牙，伸手抓我的车把，好几次都差点把我拉下来。我的心跳都要停止。就在他又一次用力把我拽下自行车的时候，我绝望了，做好了离世的准备。他向我凑过来，我闭上眼准备咬舌头。突然前面传来快速的蹬车声，还有一声大吼，前面他妈是谁？离我妹妹远点，否则我干死你。是郭林。他扔掉自行车就向我们跑来。变态男长得很矮很猥琐，他看到郭林要吃人的样子，吓坏了，上了自行车拼命地起跑了。我跑到郭林面前，扑到他怀里，哭得死去活来。郭林抱紧我，别怕，有我呢。原来每周五郭林都会坐在大门口洗衣服，方便他往村口看，看到我回来了，他才端盆回去。今天到了点，却没见我身影。他莫名的心慌，扔下衣服，骑着自行车反向迎我。他说以后咱们必须一起回来。在那之后，无论多晚，郭林都会到一中门口等我一起回去，周一再把我送到一中门口。他二叔很有意见，见到我鼻子不是鼻子，眼睛不是眼睛，我就背着我爸妈，周六到郭林家帮着干活。他二叔的脸色才好了起来。我们一直同行到高三下半年，我完全住校，郭林还在来回跑。有1个月，他爷爷病了，他天天回去，没来看我。等他爷爷好了，来看我，发现我也在咳嗽。他二话不说，骑车带我去了诊所，用他1周的生活费给我拿了药，我要给他钱。他止住，我每天回家能拿，你这是要坚持到高考的。一连10颗药，结束了我的咳。如果没有那1连药，我不知道我还要咳嗽多久，不一定考上这么好的大学。那么辛苦的郭林，高考时和我考到了一个大学，虽然只读完了大一。邹文走过来，拍了拍郭林的肩，兄弟，从小学1年级守候到大学1年级，这还不够你安心？放心吧，谁都比不过你。郭林咧嘴一笑，呐，谢谢兄弟。小景狐疑，郭林都没上完大学，他配得上你吗？我觉得我争不过王维，但是我没想到我没争过郭林。我给他说，在我心里，真正的门当户对是智力相当，他能与我考上同一所大学，就足以匹配我。小景的脸抽抽起来，他哆嗦着说，所以我从来都没机会是吗？即使我考上公务员也没机会对吗？对。王维很不甘，那我呢？我有过机会吗？他努力瞪着小眼睛，在我脸上寻找答案，迟迟找不到。他说，其实我也没机会是吗？可你为什么不拒绝我的接近？为什么我每次找你聊村里，聊那么久，你都听得认真？我以为你不仅想知道你姥姥的消息，也是对我有意。不对。他忽地转过弯来，你听我讲，听多久都不烦，不是为了打听你姥姥，是为了听郭林的消息。所以我说的越是事无巨细，你越露出感兴趣的样子。你从来都是为了他。眼见他要疯，我摇了摇头，不全是。你有一副很好的嗓子，讲起村里的琐事，像讲故事一样，我是愿意听的。那我其实还是有机会的。我摇头，我来找郭林前，我不知道以后会不会给你机会，但我已找了他。你那么多年你都不找他，为什么忽然要找他？是因为我给你说他爷爷去世了吗？不是。那是什么？你说你妹妹王霞本来对郭林有意，我觉得王霞人好，对他们我心里是祝福的，但是后来你说你妹妹选了个回村准备考乡编制的大学生，我心里不舒服了。你说现在村里的姑娘即使没念过大学，选择的余地也多，而男的即使念了大学，就是想找个村里的也难。你说郭林没念完大学，又没有工作，没钱，没人要了。我看向郭林，他没人要，怎么行呢？所以你答应你姥姥回家过年，对。郭林一听，欠揍地问，青青，你是特意来找我的，是愿意为我留在村里吗？我横了他一眼，跟我进城就结婚，留在村里甭想。郭林马上嘎嘎笑，他对邹文王魏小景说，看见没？没追求到这样的媳妇，千万别觉得遗憾。夏青青啊，清醒着呢，就连我也必须配合他的规划才行。你们愿意找这样的媳妇，
去配合他吗？不愿意吧。三人所有所思。回到学校后，我和郭林就着手布置一居室，说结婚就结婚。周南听说我要结婚，以为我昏头要嫁给王维，问都没细问，跑了过来。郭林开的门，周南一看是他，眼睛瞪得老大，然后就像得了失心疯，拍着大腿笑，青青啊，这个可以，这个太可以了。郭林被夸得脸红成一片，周南进都没进来，对我喊，青青，我走了。你们这么多年才相聚，不能浪费1分钟啊。初七，我们领了证，我拍照发给了孙老师和林雪，林雪马上就把电话打了过来，哇哇哇，怎么一点机会不留给我表哥呀？我笑，他表哥就是邹文，我就知道正主一定是郭林，是谁我都不同意，是他我无话可说。可我还想问问姐，我表哥到底差在哪呀？他明明和我说他对你很感兴趣，而他的条件你应该能看上啊。那时候你可不知道你和郭林还有没有可能。我想了想，告诉他可能是因为他是我舅妈介绍的吧。哎呀呀，林雪破防，怎么会这样？媒人差不代表男人差呀。很快他就明白过来，你是怕你若和我表哥成了，你舅妈会以媒人的身份缠上你。是我错了，我忘了你有多讨厌你舅妈。他嗷嗷叫了半天，最后认命道，这就是无缘吧。姐姐，无论如何，祝你与郭林好。告诉你一个秘密，这小子可不是表面那样，只是一个大学肄业生。我当然知道，刚刚郭林给我支付宝赚了一大笔钱，我查了半天，7个0。可我并不惊讶，郭林从来不会坐以待毙，他很大男子主义的，为女人撑起一片天，守护女人的那种大男子主义。他不可能让女人，尤其是我养他。回家的路上，郭林给我巴他有多厉害。他说他一边伺候他爷爷，一边找点乐子。他的乐子就是攻击个大平台，好几个有支付功能的都被他攻克。平台主动联系他，聘他为安全检测员。他说我怕被反咬一口，也没敢多要，5个平台，每个我就要了年薪25吧。我狠狠捏了捏他的手，别嘚瑟，不能让人知道，尤其不能让村里人知道，哪怕村里1个人知道了，你二叔就会知道。他说那必须的。装修完，我累瘫了，明明只有35平。我仰靠在墙上，对郭林伸手要水喝，以后不换大房子了，就这一个住到底。郭林把水递给我，咱俩行，孩子来了咋办？不要孩子。他看了我一眼，没言语，转身从他的小包里翻出一封信，往我手里一塞。青青，我出去一下，你一定要看，这是关你一辈子，也关乎我的一辈子。我的心一下子紧绷，颤抖着手掏出信纸，打开，熟悉的字体映入眼帘，是我妈的字体。青青，我的女儿。我与我妈之间隔了很多，我以为我妈不知道，其实她都知道。她说，青青，你学习好，像妈妈。妈妈小时候学习就好，可你姥爷不想供我。他说如果供我读书，留给你舅舅的钱就少了。你大姨没有读书，我已读了几年，应该知足，可我不愿意。青青，妈妈渴望读书。我说什么都要继续读。姥爷拿着扫帚拍我，满村撵着拍，可我还是坚持，打死也要读书。你姥爷气急了，发了狠，把一个扫帚都打飞了。他是真的想打死我。你姥姥心疼，他哭着拦下你姥爷。他说他想了一个法子，你姥爷供我读书，我帮我哥，也就是你舅舅。你舅舅缺什么，我就得给什么。你姥爷答应了。我虽心有不甘，但为了能读书，也答应了。但那时我觉得这应该是你姥姥姥爷的一时气话。我安心读到大专，我在村里有了工作，我赚了钱。我以为你姥爷姥姥并不会真的要我的钱，起码你姥姥应该不会要。但等到你爸给我彩礼，你姥爷全盘扣下，转手就给了你舅舅，而你姥姥没有反对时，我才知道他们当初说的交换都是真的。你姥爷给我套了枷锁，这辈子我都欠你舅舅的。我恨你姥爷，恨他重男轻女，不把女儿当人看；恨你舅舅，恨他就因为是个男的，毫无愧疚地享受父母的偏爱，心安理得地从妹妹那索取。但我最恨的你姥姥，她明明可以豁出去为我争取，但她没有去做，她又为我心疼，让我恨她又恨不了纯粹。一次又一次在她的眼泪中被你舅舅予取予求。青青，妈妈这辈子只为自己争取了这么一次，却背上了一生的债务。妈妈恨上天不公，却无力挣脱。我的眼泪啪嗒啪嗒往下掉。如果我手上有刀，如果舅舅就在我面前，我一定捅了他，一刀又一刀。青青，妈妈这辈子谁都对得起，但对不起2个人，一个是你爸。我身体不好，生了你之后不想再生了。你爸理解我，也支持我的决定。这个支持看起来很简单，其实对你爸来说是很难的。你奶奶、你大伯都要他务必生儿子，他与人吵架都骂他绝户，绝户是最狠的咒骂。你爸顶着骂名顶了很多年，从来没逼迫我再要一个。妈妈相信你爸能顶一辈子的，可是你大伯逼得太紧了。我若不生，我和你爸爸挣来的家业真的都要归大伯。
你爸爸很痛苦，以为你大伯挑拨，说我不生不是把家产留给你，是为了给你舅舅。这可真的戳了我的肺管子。顾娘家的女人很多，但像你爸这样，我怎么帮你舅舅，他都不反对的男人真的太少。妈妈承受不住了，妈妈欠你爸爸一个儿子，把你弟弟生下来以后，我和你爸爸有意疏远你，是为了让你自立。妈妈看了很多一把年纪生老二，给老大增加负担的故事。我和你爸爸不想给让你弟弟成为你的负担，为了不让你为难，我们商量，我们忽视你，让你有理由有勇气与我们断了。不仅与我们断了，最主要的是与你弟弟断了。从小就成长在这样的村里，你弟弟很难不长成你舅舅的样子。即使我们不纵容他，他自己也会这么想。青青，妈妈不会让我受过的苦，再让你受。读到这里，我擦了擦眼泪，被戳软的内心又硬了起来。我理解不了我妈，我觉得她很扭曲，但我又说不上来原因。我接着往下看，青青，妈妈最对不起的人是你，但妈妈不是故意这样的。我与你姥姥不是你看到的那样，我爱她也恨她，但我最想的是逃离她。可是妈妈用了一辈子，发现这世上逃离谁都容易，唯独逃离母亲是最难的。尤其知道这个母亲伤害自己，把自己当工具，但她又爱着自己的时候，对孩子来说，每天都是内心极尽的拉扯。这孩子一辈子的力气都是想把母亲扳正，求母亲只给爱，不要把自己当工具，可又控制把自己变成工具来换取母亲的关注和爱。青青，我绝对不能让你变成我这样。可是随着你长大，我发现我越来越像你姥姥了，一边爱你，一边想利用你。还好，我很快醒了过来。妈妈不知道怎么做，只能把你推开。青青，我告诉自己，我不能爱你，绝对不能爱你，只有这样，你从我这里脱离才能容易。青青，你一定记住，妈妈对你的态度反复无常，不是因为妈妈不爱你，相反，是妈妈费尽所有力气阻止自己去爱你。只有止住所有爱你的心，才能确保你不再走上妈妈的路。最后，我妈说，愿来世妈妈能投胎到一个男女平等的家庭，有个爱我的妈妈，让我得到最纯粹的母爱，然后你再投胎来做我的女儿，让我毫无负担的去爱你，好不好？我对着信纸说，不好。妈妈，你最应该学的不是怎么爱女儿，而是学会爱自己。无论来世生长在什么样的家庭，遇到什么样的父母，你的任务是务必要学会爱自己，坚定的爱自己。只有这样，你才会遇到真正爱你的人。可他听不见了。我拿着信纸发呆，妈妈迟来的表达让我迟钝，她总是这样，不是让我麻木，就是让我迟钝。一时我不知道该怎么反应。郭林回来了，我的眼泪也干了。他与我一块坐在地上，看完了，全看了，背面看了吗？背面，妈妈在信纸的背面贴了东西。我太专注看正面，都没感觉到背面的异常，赶紧翻了过来，是3张诊断证明。第1章，车祸前2个月，我爸的心脏病诊断证明。第2章，车祸前1个月，我妈的心脏病诊断证明。第3章，车祸前1周，我那3岁的弟弟见到我不亲近、不与我对视的弟弟，被诊断为孤独症。疑惑升起，我的手抖得停不下来。郭林，他点头，他说，我去问了当时处置的警察，警察说你爸体内酒精精到最佳的程度，你妈和你弟弟体内都有安眠药。他表情极为严肃，低沉的声音告诉我，你爸妈的死不是意外，他们是故意寻死。我手抖得拿不住信纸，郭林接了过去，他说，我怕你有负担，但是青青，我觉得他们这样做是为了不给你增添负担。我说不出话来，脑子里电闪雷鸣。郭林给我消化的时间，他低头翻信，看诊断证明。忽然，他盯住某处，我循着他的视线看去，在我爸我妈的诊断证明下，有一行字是手写的，很小，像附注。不仔细看，以为是证明自带的字，但那是我熟悉的字迹。爸爸的，只愿我的女儿在人间毫无负担的前行；妈妈的，愿我的女儿清爽自在。郭林，郭林，郭林，除了喊他，无法可想。他把我搂在怀里，我靠在他怀里，足足1个多小时才缓了过来，大脑正常运转。他一直静静地等我恢复，直到我捏他的手。他问我现在有什么想法，我答我妈傻，智商不够，难怪他上学那会儿那么努力，也只能考上个大专。郭林左看右看，不敢相信这是我说出来的。他说，你妈把我信给我的时候，我看了，我怕她写伤你的话，但我没想到是这样。说实话，我挺感动的，觉得她也挺不容易的。我叹了口气，智力不足以支撑能力的时候，就会不容易。什么意思？我说，把日子过好需要足够的能力。我妈显然没有这个能力，她看不清这人世间的道道，比如身为女儿身，却在重男轻女的家里找爱。对，还有吗？身为大夫，明知高龄患病生育孩子健康风险会极高，还生。还有吗？她自己生养的女儿，她想怎么爱就怎么爱，
凭什么要考虑别人的感受？不敢爱，还去虐待？凭什么此生不能好好自己的孩子？说什么虚无缥缈的来生？他不是傻子，谁是傻子？呜呜呜呜呜！我哭成了狗。郭林搂紧我，他说：“是，咱妈就是个傻子。”我捶打他，不许说我妈是傻子。她不傻，你更不傻。以后咱们的孩子，咱们想怎么爱就怎么爱。郭林自幼无父无母，但他从不觉得只可怜。他有爱他的爷爷，他爷爷性子既刚强又绵软，对他是既当爷又当奶。他能下地种粮种菜，还能给他做饭、织毛衣、讲故事。就连他不愿意上学，也由着他。后来知道上学能有出路，又不由着他。上学第一天，他发现自己岁数有点大，身边的都是小屁孩。但在这些小屁孩中，有一个引起了他的注意。那孩子脸冻得通红，不停抽着鼻子，但上课的时候不错眼珠。他觉得奇怪，老师讲的有那么好听吗？他听老师讲课，他看他听讲，只是听一会儿，他就会举手上厕所。每节课都这样。老师有意见，他只觉好奇，他喝的水都没他一半多。在他又一次举手去厕所后，他也举了手。他悄悄跟他走了出去。然后他看到这个小姑娘哪里是上厕所，她是找个没人的地方拼命地擤鼻子，那么用力，擤不出来，憋得大口喘气，看得他心惊胆战。终于擤出来后，他高兴地反复呼吸，他也松了一口气。回来之后，他就在想，他怎么那么多鼻涕呢？他看向他的脖子，那里空空如也。他摸了自己的脖子，温暖的脖套。难道他也像自己一样无父无母，甚至连爷爷也没有吗？不由自主的，他开始关注他，拿着问题走向他。没想到这一走就与人家走了一辈子。结婚后，我带着郭林去求了孙老师，孙老师带着我们去了计算机系。经过一系列现场考核，几个教授联名给学校请示恢复郭林的学籍。又3年后，郭林拿到了大学毕业证学历证。他发了朋友圈，我第一个点赞，圆圆看到了也给点了赞。过了几个月，舅舅给我打了电话，他说能不能帮琴琴安排个工作，他想上我们这个城市来。这几年舅妈去打工了，只他与姥姥在家，姥姥的日子好过了很多。我温和地对他说，舅舅，你太高估一个小辅导员的能量了，我们家郭林还在家待业，没找到工作呢。舅舅一听，讷讷自语，是啊，郭林还没工作呢，他在没强求。不久，琴琴发了朋友圈，她回我们县里了，进了一家事业单位。郭林说，琴琴的孩子还行，也不来往了。我说，他妈活着一天就不行，她只会夹在我们中间难受。而我一想到她是舅妈的女儿，我对她好，他妈就高兴，我就难受。郭林说，我懂了，咱不能难受。姥姥去世的第2年，舅妈给我打了个电话，她求我帮她找个好大夫。她病了，病得很重。我如实告诉她，我在学校里做辅导员，真不认识医院里的人。我郭林，甚至是我看病，都是在手机上预约挂号，挂不上就挂急诊，这是实话。他讪讪地挂了电话。我拿起了聘书，我已被聘为全市10家辅导员。